开始。稍等一会儿，还有最后一口。这里是温州，30年前我就来过。这边都是水果了，熏鹅、薄荷。这一片还是老样子。之前的几次都过于匆忙，这一趟我想好好感受一下。尴尬了，没开门。一个朋友正好在温州，我们约了见个面。这个镇叫什么？定阳镇，是留下来不多了。啊，就到这里。啊，还有门头，张宅上五房大院。哎呀，真漂亮。这个是应该有历史的了。啊，这个差不多200。那个檐瓦嘛。啊。祖上曾经富过。在中国餐饮界，张勇是个如雷贯耳的名字。台州和温州的口味啊，大家还是很接近的，都是喜欢吃海鲜。温州的还是讲究原汁原味更多一点，但我们呢，可能就是喜欢浓鲜。他在国内许多城市都有餐厅，平时非常忙。勇哥，我刚才算了算，我认识你15年了，一直觉得你是个台州人。我是第一次知道你祖籍是温州，是热爱的。对啊，我是出生在台州临海，然后呢，我爷爷呢就是瑞安人，我爸农校毕业呢就下放到临海，然后跟我妈认识了之后，安家就安在临海。哟，哎，小心小心小心！哇，这确实是危房啊！啊，这个楼上好，楼上好。你是什么时候知道有这个地方？大概2009年、2010年，我爸走之前说去寻个族谱，那我就陪他过来。勇哥，你站在这儿啊。所以那时候我知道，就是我们祖宅在这里。当时什么心情？当时是没什么感触，只是觉得我一定要陪他了这个心愿。但你说他走了之后，我回到这里感觉又不一样。对我来说，温州的味道就小时候我爸爸的。虽然我们不是生在瑞安，但其实吃的都是瑞安的菜。说起瑞安味道，张勇首推的是熏鹅。卤好的盐水鹅架在铁锅上，白糖铺底，糖分子受热分解，不但给鹅上色，还增加了焦糖的熏香。那熏了之后，一个是烟熏味，这还有一个通过熏的时候把它油脂比较没那么油腻。说的我都流口水了。它这个肉就不柴啊，皮下的脂肪也不厚。嗯，也是去过健身房的，最起码经常散步。除了熏鹅，张勇还请我吃了另外一些本地特色。鹅啊，都是凉菜嘛，基本上在温州的，嗯，好吃好吃。酒席里面，凉菜就让你吃个八分饱。当然，瑞安味道
肯定不止这些凉菜。这里都是整个批发的大海，大船上的没有小海鲜，所以买小海鲜呢，一定要到小市场，还有码头直接联系。这个海鲜市场挨着东山渔船码头，主要做批发业务，针对散客的零售，要到下午3点钟以后。温州紧邻东海，可以说这里的人是海鲜味大的，海鲜也正是张勇口中爸爸的味道。太壮观了，拿了个铁钩子直接就勾一箱子回去了。他告诉我，了解温州不妨从一条鱼开始。哇，这个免疫大。这个就是说你想切开来卖也可以，整条卖也可以，打条卖可以，都一样的，他把它包进鲫鱼啊。据说免鱼交易量温州一直排全国第一，有趣的是这种鱼很少整条出售，要精细分解。其实免鱼在东南沿海都挺常见的，肉质平平，为什么温州人偏偏喜欢它呢？张勇让我换一个地方看看。咱们从那边走。好，几乎所有的温州菜场都能看到这样的表演。免鱼肉加淀粉反复吹打，直到两者合二为一，变成一张光滑的薄片。做好的鲷鱼口感紧致润滑，加上鸡脯、火腿和香菇，差不多可以算鲜味的王炸吧。鲷鱼只是温州免鱼菜谱冰山的一角，同样可以和淀粉搭配，鱼丸和鱼饼也获得了新的质地。除了鱼肉，免鱼的其他部分也被开发到了极致。鱼头煮汤，鱼鳔做成胶冻，淋上酱油醋，口感清凉。然后温州都是这样的习惯，就是说客人一来一落座，我们先给你抹上酱油醋，这是温州的味道。每人有一定要有一点，有一点。这家的醋的占比稍微高一点，因为温州本身的食材是偏清淡的，如果你这个蘸得太浓的话，会把它不味道。我们先尝尝温州的鸭舌。鸭舌也要用酱油醋？对。那我以前全吃错了。哎，你不用也可以的，酱油醋本身就是给你就是调味很自由的，说白了这个厨师应该是负责鲜咸酸的口感是由自己把握的啊，就是酱油醋和温州的菜是松散的婚姻关系。这句话正给我科普温州调味基本原则的这位是记者杨昭普。怎么吃？今天他带我吃大排档，
温州的排档基本以海鲜为主，都是家常做法，当然少不了鲶鱼。鲶鱼骨剁块，关节处打暗刀，烹煮中胶原蛋白渗出，果冻般的脊髓风味浓郁，吮吸它还有无穷的快感。这道骨头菜价格竟然和肉差不多。像这种家烧鲶鱼啊，在排档里点菜里最正常，味道正好，唯一的遗憾就是吃进去和拿出来的差不多多。我和招普关注的是鲶鱼的风味，但有人不一样。这是鲶鱼吗？嗯，杭州叫鲤鱼嘛，鲤鱼、嗯、就吃不起黄鱼，吃鲤鱼，嗯，而且长得有点像。这里的那个鲤鱼特别大，对啊，说特别大，然后它分开来吃，一条很便宜的鱼，它分好几种吃法，然后经济的学来讲就是深加工了，那真是真是，是吧？嗯，就把劳动力成本算进去，它把它的经济价值做起来。很长啊。这个卖多少钱啊？这是温州的吗？你是哪里人啊？一年3万到4万这一间、哦、那还可以啊、哦、可以啊。生意兴隆。我的朋友吴晓波，财经作家，在他看来，世间的一切都可以用经济学逻辑重新解释。老板，这眼镜多少钱？35啊。我觉得给小青买刚刚符合他身份。这个造型可以吧？对，小波的保镖。这次和小波相约故地重游，是因为他过去的一系列文章。上世纪末，温州是中国经济发展的话题热点，小波也是第一批来做深度报道的人。当时他的身份是国家通讯社记者。杭州到温州那时候要13到14个小时。火车坐不汽车？汽车。温州是中国14个沿海城市、唯一一个既没有飞机场也没有铁路的地方，所以当年杭州过来是坐那个绿皮的那个客车19小时、然后我记得要翻一座岭叫黄泥岭、黄泥岭脚下面有一个特别有名，年纪大点都知道，是那个土鸡堡的啊、就都会去吃个土鸡堡，然后那个黄黄的鸡汤，吃完以后翻过来就到温州，招待所一住，第一站就来这里。这印象非常深啊，有时候做梦还梦得见，就是那个路很窄，然后那个青石板两边就是全部都是缝纫机，然后那个灯呢是挂在那个电线上的。我们那天来呢下雨，就黄昏嘛，就那个鬼影重重样的那个，特别神秘。像武侠小说。对，黄昏的时候。温州的五马街相当于北京王府井、上海南京西。小波当年调研第一站来这里，是因为他对全国服装市场的影响。温州人很时尚，你看他那时候我们来就是叫前店后厂。嗯，就今天啊很有意思，今天你看中国几个做直播电商的地方，服装还是大品类嘛。对，就是直播了以后，比如说你做服装说卖了500件，哪里500件存货，马上就找那个缝纫机的女工来，现在还是一样。那当年这儿的服装款是哪来的呢？就是到法国和意大利去拍照嘛，当年叫3天出小样，10天出批量，一月卖遍全浙江。所以那个欧洲人就特别恨温州人。你那个米兰时尚展刚搞完以后，温州街头都是那个服装了。前店后厂的模式成就了温州的商业奇迹。五马街已经变了模样，但小波告诉我，今天的温州还能找到当年的影子。哎呀，这个镜头好，还专门有一个车来照明了。
这都马上十点钟了，所有的工厂都还在生产，园区里面应该有超过500个，发到广州的，啊，出口的，这个景象可能也就这里有。一楼基本上是展示展厅，它就是最早期的那种前店后厂变成这样的模型，就是展厅加车间，魔幻，非常的当代，你真的会觉得是另一个世界。双语的一个产业园里聚集了上百家鞋厂，他们正在为双十一备货。好热闹，这就是他们的生活区。你感兴趣的是这儿，我感兴趣的是这儿，我看的都是饭店。贵州香辣牛肉，水城烙锅，你看那边还有江西的特色口水鸡，安徽的皖北饭店，啊，跟你都有。热闹的生活区呼应着昼夜不停的车间，从不同口味的小摊小店能看到食客们的来处，他们为温州劳作，也在他乡接触了不一样的烟火。这是我们的了吗？啊啊，看着好幼稚，这好像应该是我们的。还有两碗。哦，这个等待，有的饿不是饿出来，是等出来。猪脏粉，简单讲就是猪杂浇头的米粉，能在温州小吃中排前三。张勇说，这家是他心中的第一名。生意好，这个汤就浓。然后你看这里就很特别，他用大蒜苗。为什么要用？它香嘛，蒜苗特别香。哦，但是呢，北方就有葱。那个粉有讲究吗？粉其实一直从云南开始，慢慢到四川，到湖南，再到我们。温州的米粉就是那边慢慢传过来，再演变了一下，它硬。你看现在汤这么久还这么硬。啊，是是吧？是是是。啊，它常烫一下就 OK。啊，它熟了嘛。哇，终于等到了。嗯，不容易。这是我有史以来吃过的最硬的米粉，但是我真的很喜欢。啊，来到温州，两碗粉。一个是晚上的猪脏粉，一个是早上的鱼丸面。他说鱼丸面，鱼丸面其实也是用粉，也是粉，也粉。啊，那我愿意吃。他这个大蒜真好吃。对，他就靠他的出锅这时候，把那个大蒜的香味给逼出来。而且，它的含硫化合物还保留着，就是对对对，让你的口腔保持着振奋。所以你看它的大肠和汤的底味还都很重。嗯，是我喜欢的，这个绝对第一。太过瘾了，晚过晚。人均20-30块的米粉，是张勇在市区唯一的推荐。我试图寻找路边摊和精致餐饮之间的某种关联。刚看了一个视频，说你创业的时候竟抄别人的菜谱。哎呀，我当时想，这跟温州最初发展的时候，那个在巴黎和米兰拍人家的那个照片回来做服装一样。我们做了28年，开始我是啥也不懂，那肯定是抄嘛，都是经过这么一个过程。嗯，我们现在已经过了这个抄的时候，我自己心里面也看不起。我可以学习你小新老师的，你的很多好的，但我要转化成我的东西。明白明白。骨子里面可能有点温州的这种血液在里面。我很多年前我到温州就是会做两个事情，包个出租车来这里呢买名牌，名牌服装这里多嘛。第二个顺便呢一定要吃一个温州菜。
甚至我就兴奋好几天。为什么我永远说食材食材？那时候体验过，你在台州吃不到这么好的东西，所以这种也是冥冥之中注定了，就是你开饭馆。我们开第一家店的时候，哪里想到开连锁啊？嗯。从商30年，张勇也做过不少其他的生意。最初开餐馆只是出于对吃的爱好。36行我走一个遍，但我到了50岁的时候，小青我才发现，你得知道自己的尴尬嘛，这不然就变傻了嘛。所以我就觉得，哎，我就啥也不做了，把自己的老本行饭馆开好。你应该是一个幸福的人。有一个作家叫茨威格，他写一个探险家，他里面有一段话叫：人最庆幸的是在自己人生中途的时候，也就是在自己精力最充沛的时候，找到了生活的使命。我觉得你在50岁的时候能够有这个感悟，实际上真是非常庆幸的事情。这个就是一个特别便捷的，可以吃得非常快的餐厅。之前他们就是一个饭店啊，还是劳动人民吃的东西。大家都觉得上海本帮菜很厉害，其实本帮菜最开始都是露天的。它就是饭摊的最大的特色就是露天，就像我们现在能看到大榕树一样啊。告别张勇，继续探索温州风味。和小波的工作餐，我选了一家饭摊，就是快餐店。10多种提前准备好的凉热菜品，还有一些现点现做的小炒。这种温州特色在上个世纪90年代开始流行，随着城市发展，很多摊位已经搬进室内，但价格依然亲民。谢谢阿姨，菜都很简单，来吧。好，来。张勇不在，终于轮到我来发挥了。这道牛肉炒豆芽，出锅前一定要淋一大勺酒。但我吃不出酒味啊，应该是很淡的酒。那你尝尝。宁绍平原很常见的梅干菜，做成肉圆，上屉蒸。看宁波蛮少把梅干菜做成这样的方式，这就是流变嘛，食物的流变嘛。虾起蒸五花肉几乎是温州家常菜的代表。不甜，下饭。它是用什么？类似虾子那样的东西。虾子啊。也是用盐腌了，放在缸里面。和浙江其他地方有区别的是，除了放酒，还加了红曲。曲曲起什么作用呢？提味嘛，增香。这个味道的地方坐标就肯定是往闽南那边去了。对，你说的对的，它这里最早是属于闽中郡的。闽中郡，后来慢慢剥离出来。觉得，这个什么菜？要讲故事的菜。这种圆圆的根茎植物，冬天在温州市场随处可见。其实它的学名叫吴茎，和很多地方的大头菜撇兰是亲戚。温州人管吴茎叫盘菜，
之所以要给小博卖个关子，是因为它特殊的生长地。宁夏永宁，这块地的承包者是一群温州人，因为盘菜喜冷怕热，他们在2000公里外的西北给盘菜找到了新的土壤，这样能比温州早3个月种植和本地市场打了一个完美的时间差。温州每年入冬前的盘菜应该都是在西北种植的。盘菜自带鲜味，在温州人手里不用太费功夫就能滋味万千，直接清蒸，口感绵密，配上咸鲜的虾脊，透出丝丝甘甜。也可以搭配咸肉，给清鲜的盘菜注入丰腴的汁香。更独特也更家常的做法是给盘菜两面切成蓑衣刀，放进盐水。温州人把腌好的盘菜叫做盘菜生。像不像手风琴啊？真的很有特色啊。嗯，吃过没有？我肯定吃过，但我没完全没注意。它不像那个萝卜那么干脆啊，有点嚼头。这个东西跟萝卜是竞争关系。唐代之前，它都是我们会经常吃的东西，整个欧亚大陆几乎。啊，就是很普通的。对对对对。但是温州的不一样，它有点像日本东西。它也可能杂交过，我没有查到过记载。质地特别细腻啊，要细腻啊，因为萝卜是裤衩裤衩裤衩，它没有，是有点嚼头，有点哏的，哎、啊、对。但是你如果去全国任何一个温州的菜馆，说你要盘菜生，老板就会对你心生敬意。哦，你是来了个知己啊，你是了解温州的。对，我们外地人吃过，可能也不记不住，记不住它叫盘菜，而且不一定爱吃，因为它有一点点苦味儿。但是你知道，我们在宁夏拍摄的摄制组，当地的人都说那个东西怎么吃，喂羊都不吃，羊都不吃。我们现在吃到的可能应该就是宁夏的，对。所以你看温州人啊，它就跟水一样的。嗯，我觉得水它就是。有份儿他就往里面钻，碰到障碍物他就会弯过去，错季种植对他来讲就商业机会，他自然而然他就会去全国找，你要找到了以后他就定下来了，他就形成了资源配置，所以我觉得市场带有很大的自我调节的一种能力。市场是最好的杠杆。对，市场最好的杠杆。好好的一顿饭，最终还是被小波做成了他的经济学课堂。这是个什么建筑啊？现在都在各地建叫城市阳台。瓯江，前面就入海了。瓯江到这就成大泥汤子了。啊，你看那个地方，城市森林了。啊，这是我第一次。这么全景的看温州，变化特别大。我们写温州悬念，那时候就在想一件事，就为什么中国的最早的民营企业发展会出现在温州，就因为它不重要。那个城市你看，这边一条江进了海，然后那边基本上都是雁荡山啊，全部都是被大规模隔断的。上面的好处在哪里呢？就没人会惦记你。你说计划经济的所有框框在他这儿都没有意义，你管着他，他没饭吃，他这叫早吃吃。但是从我们的角度来看，温州的山水相隔啊，就像他的语言一样，他特别独立，味觉系统也是相对的特别独立。
也很独立啊。啊，也相对独立，对，就是有点绿水青山的这种感觉。它保持了很多原始的饮食的习惯，农耕时代对饮食的传统。我们今天都已经飞速发展了，回头看过来的时候，很宝贵啊，它非常珍贵。这座城市的历史超过2000年，唐代时得名温州，意思是温润之地。它三面环山，一面向海，独立世外的自然环境不断吸引着移民迁居至此，也带来了多样的饮食习惯。哎，你好。哎，你好。看一下要吃什么。咸菜苦瓜吧。咸菜苦瓜吗？啊，好。温州永嘉一直有面食传统，麦面类似北方的扯面，其中不能缺少的是一种叫苦瓜的搭档。这就是我们这边的苦瓜。啊，苦瓜。抬取苦瓜是在里面它变色。啊，对吧？像丝瓜这些放进去，它就会变一个。然后我们温州这边不是有苦瓜，人要见苦瓜掺麦面，说的就是这一个。好嘞。苦瓜好鲜啊！为什么里面还会有土豆？那时候不是很穷吗？再一个呢，麦子的造价高，成本高，麦面里面有土豆有苦瓜，这三样子是必须要有。土豆、苦瓜、麦面。麦面啊，像这样几百年一放下来，好，养成一种传统去了。要了解苦瓜这种食材，需要从一朵花开始。碧油坑村的田野里，一朵朵白花正在等待夜晚的降临。只有在晚上，它才会张开花瓣，所以也叫夜开花。白花结出的果实就是苦瓜，在其他地方也叫葫芦瓜。收获季节，村民用特制工具把苦瓜刨成薄片，交叠贴在竹篱上。阳光和风一点一点带走它的水分，苦瓜的风味物质开始凝聚。苦瓜截面渗出的多糖，让瓜片彼此粘连，造型像一张被单，当地人形象地叫它苦瓜被。入水浸泡，纤维就会恢复弹性，它的口感会变得像笋干一样脆韧。苦瓜被本身素净，不过复味能力极强，擅长吸纳一切美好的滋味。
群山环绕的村庄，气候和风土培育出独特的物产。村民的祖辈宋朝的时候迁到这里，日出而作，日落而息，传统的智慧和生活方式一直静静地陪伴着他们，近千年都没有改变。回到城市，有些食物如果耐心寻找，也能看到它从前的样子。我认识的温州人都声称馄饨是他们的骄傲。肉馅用竹片轻轻一抹，拇指搭出中空的结构，看上去非常饱满，但吃起来又没什么负担。不仅如此，温州馄饨调味的方式也不一样，挂上一勺肉末，隔水生烫，淋点黄酒增香，吃的就是这个鲜味。不过这还不是他从前的样子。你知道他肯定对，他肯定会经过这个，尤其要听一下他的声音。刚才听到了警笛。为了吃到最正宗的馄饨，本地姑娘大蒜带我一直在雨中等候，现在已经超过半个小时了。哎，张老师，你能听什么？这是什么车啊？这个是我小时候特别期待的一个车。大蒜，王大蒜吗？在淋雨。啊。厉害。沈老师，这个就是我给你推荐的馄饨。馄饨。哇，这么多老虎。哇，好漂亮。所有的都住这个。对，都放在这些小的抽屉。四室两厅。是。温州不是大馄饨的台湾挺有名的。然后我去吃，完全跟我们那不一样，应该可能不是温州本地人开的。那不，也许是温州曾经的人。在大蒜看来，只有集齐推车、暖壶和深夜梆子声的馄饨，才是真正的温州馄饨。哎，这生烫肉真的很蛮好吃，是吧？嗯，而且很鲜。嗯嗯。你这是五 A 级景区，你知道我们刚才都已经等绝望了，以为你就不来了。哎呀，我在这个各地也吃过很多次馄饨。嗯，淋着雨吃馄饨是第一次。而且今天还有点冷，吃的挺舒服。有时候，我们吃的不单是食物。记忆中的场景，远去的时光，或许更让人回味。哎，你稍等稍等稍等，这个光很迷人的。我他认为只要能够有交易的就是道德，卖不卖，嗯，卖就行，不能卖那就没办法了。和小波在温州的这几天走了许多地方，也了解了不少经济学常识。今天我们要去见一位从欧洲回来的朋友。我特别想带着你一块儿去一趟，比如说普拉多。对，本来机票买好了是吧？经费。希望下次我们再去观察哪个城市。
能够有这样的摄制组，能够花钱不那么拘束。讲到钱，就是喉咙就开始干。二少在意大利生活了28年，3年前回到温州，是这家意式餐厅的老板。来了，哎，这就是主人二少。哦，你好，来，喝杯咖啡。谢，谢二少。好苦啊。你回来之后就做了餐厅生意？没有，2020年上半年，当时就是意大利的那个疫情已经爆发了，很偶然的就是问一下这个意大利的那个老外朋友，我说你需不需要口罩，他说当然需要了，然后于是就开始做了这个，然后卖给市政府，卖给那个市政警察。这就温州人本性是吧，鼻子比谁都灵，有生意做反应快。你觉得温州人会喜欢你这个意大利这个餐厅？温州因为它是侨乡，有很多温州的人在国外做生意，那么也有很多的温州人去过欧洲旅游，因为有亲戚朋友在那边比较多嘛，所以说温州人对这个意大利菜他的接受能力还是很强的，也是比较喜欢的。这座城市像二少这样的人还有很多，他们把国外的风味带回来，丰富了温州的餐饮样态。食物跨空间的传播往往是双向的，温州本地特色的机会又在哪儿呢？其实我们这次来还遇到了很多美食的创作者，他们就觉得，哎呀，浙江宁波菜也打出去了，台州菜也打出来，杭帮菜出来了，杭帮菜在全国遍地开花，温州菜也没有一个真正全国知名的品牌。这确实是这样，和大家说的一样，叫温州没有大菜。你说温州没有大菜，他很后悔上这个节目。一个地方所谓的大菜，往往是指那些有传承、有影响力的菜品。温州人把青蟹泡进花雕酒，隔水蒸制，黄酒加高蛋白食物，往往是为了满足人们进补的需求。另一道是急冻的梭子蟹，用盐、胡椒和花椒米醋腌制，啫喱般的蟹黄吸附在上颚，鲜甜如漫天星空般美味。还有一道上世纪的宴席压轴菜，把黄鱼肉、肥膘和鼻涕用猪网油包裹。网油锁紧内馅的水分，也给素净鱼肉增添汁香，当地人叫它马铃黄鱼，内里松软弹牙，外皮酥脆甘香。这样看，温州并不缺少明星菜品，同时也不缺物产和传统底蕴，更重要的是温州不缺少精明的商人，直到今天他们还在尝试如何用温州味道盈利更多。那么评判一个地方的风味到底该用什么样的标准呢？我想听听小波的看法。格鲁克就说过，格鲁克说什么是一个好鞋匠，他说在经济学里面有很多种评价标准，就第一种，他是全世界做了最多鞋子的鞋匠，走量。第二，他是全世界赚钱最多的做鞋子，是吧？他做出了全世界最高级、最贵的那双鞋子，他是把鞋子卖到全世界
卖的最多、最广了，最广了。嗯，他其实都不是，他真正的好鞋匠是那个姑娘穿了双鞋觉得很舒服啊，太棒了，跟你们美术差不多，太棒了，真的真的。我觉得这个对，是口者真嘛，就是就是我吃到的才是最好的。哇，这光很好。那你怎么调了吗？我什么都从来没修过，就这么拍的，就能拍出的效果。对啊，就是就是你曝光要掌握，如果要修的话，什么叫曝光呢？你看啊，你不就按那个白点吗？不是，你看、你按这按这个啊？对，这个就是。长时间里面，整个经济界啊，从温州模式赶不上浙江省平均水平，赶不上全国平均水平，都是成立的。但我觉得经济发展的本意不是这个，本意是老百姓过好日子。是的，这跟食物也一样。你说能够在全国获多少个奖，有多少个标准化的餐饮走到全国甚至国际上去，这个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还是大家自己。在日常生活里面吃得开心。这次来温州，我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车行驶在路上总会掉头。我以为是因为它不好修路。啊，这真不是，真不是，这就是南方人和北方人的差异。北方的是大面积的都是地，正南正北这些都设计的特别好。南方的更多的城市都是依水而建，它没有这个正南正北。因为北方人是大局观很强，他知道东南西北往哪里走。南方人不一样，南方人知道我要去哪个点，他不在乎到底是左了还是右了。我昨天问温州的司机，他说掉头不是很快吗？哎呀，我打着车我就觉得这个真特别像那个温州人，小波老师说的“遇阻则弯”，他就像水一样的性格，他一直要做事情，哪怕是掉头，他都认为他还在继续往前走。透的挺鲜的，因为它的可能油这个笋的，然后豆腐加上豆芽，看起来很可爱，然后 QQ 弹弹的。这种精致的美食来自大山深处，在那时它是人神追捧的明星小吃，在发源地它承载的早已超越了美食本身。怀玉山脉腹地，三清山脚下，一条大溪贯穿全村，溪水四季奔流，似乎在娓娓述说着背山的雄火和贵湖的由来。行了，黄河。哎，你潘安呢？在买豆腐。再给你切小块点。村里唯一的菜铺，豆腐和冬笋已所剩不多，好在朱喜英早有预定。好喝。今天是元宵节，乌老果是村里各家团圆饭上的必备菜品。馅料最好吃的就是豆腐，新鲜的肉，瘦肉，再放点冬笋，
豆腐一定要煮，你再包起来胡辣果，那个豆腐就干干的，胡辣果就不会痒。再放点葱兜下去是最好吃的。我等下买点油在这里就是，好吧？等一下再没电就没有充电器跟葱嘞。这手机会一下子就没电吗？又不像爸爸那个手机一样的，爸爸那个手机就是的。儿子儿媳缺席了年夜饭，好在有女儿外甥一直陪伴，老两口这个年过得不赖。整个春节的团聚让人流连，流连过后一家人又要分离。以前出去不用带被子，不要带东西，再现在出去要带被子带行李，把衣服装起来。出去晚上早点睡觉，不要玩手机玩得太晚。那是肯定了。朱行在县城帮人烧饭，明天一早就有资源。干脆我就快点烧哈，也不可怜，什么可怜呢？我们家里好不好啊？水也好，空气也好，热，凉啊！在家里没钱用。制作无老果是贵湖村主妇的必备技能，朱喜英的手艺风评最好。两个宝贝爱吃无老果，外婆可不敢怠慢。做无老果都是三绝粉，做两斤，一家人团聚，热热闹闹的坐一起在做胡辣果。山蕨粉，正宗乌老果必用的食材，因为取之不易，数量稀少，朱喜英不舍得吃，寻常做乌老果都用红薯粉代替。再珍惜的食材，家人爱吃，老两口绝不吝啬。朱喜英在为团圆饭添加能量。此时在怀玉山中，一种植物也在蓄积能量。两个月后，在春雨的滋润下蓄势勃发，山蕨这种寻常而顽强的凤尾蕨科多年生草本植物，幼嫩时的茎芽是别具风味的野菜佳品。蕨菜炒腊肉，浓郁的香味和动物油脂相得益彰，是人见人馋的干饭利器。凉拌蕨菜，丰富的膳食纤维和阿拉伯胶双重加持，嚼起来不黏不腻，口舌生津。在贵湖人看来，吃山蕨芽的都是初级玩家。每年这个时候，王宣兵都会进山挖宝。山蕨根在贵湖有专属称谓，乌老上饶德兴山区土话，指皮肤黝黑、穿戴邋遢的男子。你怎么也不会想到，这个乌老是战国四公子之一春申君的混名。当地传说黄歇为躲避追杀，逃到大毛山隐居，冬季挖山蕨根提取蕨粉，和成面皮包野菜充饥。乌老果就是黄歇的无奈之创，传说真假已无从考证，但哪怕落难也要吃得精致，倒符合公子春申的身份和秉性。就把这个乌老好心挖点乌老，你这没有三大碗，你饭都没有力气干。山蕨生于山地阳坡土壤深厚之处，入冬地表茎叶枯萎，养分收藏于根茎，富含蕨粉。搞回来洗干净，那洗干净就是这种模式。洗干净再用半锤锤，半石板上锤一下，
石烂子，用盆给它装起来过滤，就让它沉淀到第二天再把那个水倒掉。掘坟有清热解毒、消肿利湿的功效。多次的辛劳才攒下来4斤半掘粉。粉调得好就好做，冬天粉一定要蒸一下，蒸一下等一下再来泡。那水一定要开，有100度就可以泡，80度都泡不熟的。我是还可以，一次没失败过，都是标准的，泡起来都是有用的。给它搞了一坨一坨，拿保鲜袋装起来，等下冷了又不好弄。好烫啊！掘粉的话，取一面团搓成长条，切小块煮熟。萝卜丝煸炒出味，倒入汤中，便得到一碗溜滑的乌老秋。好吃哈，番茄好吃吗？好吃。我单霁轩真是顶呱呱的，你看那皮擀得那么好。是擀得好哎，他8岁的人。这胡萝卜在回家再做爷爷吃哈。掘粉细腻，擀出的面皮纤薄如纸。这胡萝卜我感觉我女儿包出来比别人就是好吃。手艺是祖传的呀，从小就跟着我老妈我外婆学做乌拉果。张晨，你那果没做几个身上那么多粉也不拍一下了吗？蒸果前要用水打湿，防止破皮，只需10分钟果皮呈现透明便可以起锅了。用猪油充分浸润，不仅防止粘连，也让乌老果更加的鲜香诱人。浇上酱汁，点缀红椒香葱，内里清清白白，外皮透亮 Q 弹的乌老果让人垂涎三尺。好吃吧？嗯，喝点我吃包裹哈。你看，哎，大口大口吃，南城古面。要关门行动了啊！最后一个姐姐。帅吧？帅。以前是想到了这个中年的时候，想是想到北京去玩啊，有钱到外面去闯闯，去开心一下。在我这做了房子，欠了10几万块钱账，那肯定要去打工赚钱把账还掉，还是不出去了，这不想。小孩子太远了，他有他的生活，我不拿什么负担给他。对，现在就想小孩子过得开心，他们身体好，我两个人身体好就可以了啊。就这样子大家过得开心一点，母母他们要不想回来过年，那我就开开心心过年就是了，一家人团团圆圆哈。生活总会用诸多无奈来撩拨世人，热爱生活的人却总能得到丰厚犒赏。正如乌老果，生自苦寒，终归铅华。像流动的白玉，莹润剔透，每一滴都摇曳出醉人的甜香。这是夏天里湖北孝感离不开的一口清爽。凌晨5点，汤师傅顶着月色出发。
不足五平米的暗房，常年保持34摄氏度高温，这里藏着他的宝贝。经过24小时酝酿，水润的米粒膨胀变软，轻轻一压，透出清亮的汁液。这种模拟三伏天环境发酵成的酒，当地叫伏汁酒。汤师傅是为数不多仍然手工制作伏汁酒的人。酿酒的原料是糯米，它的原产地来自20公里外的农田。河网密布，冲击平原的肥沃土壤加上充分的日照，共同孕育出独一无二的朱胡糯米。体型修长，支链淀粉比例高达99%。除了酿酒，这种糯米也是本地小吃的首选原料。加绿豆沙做成甜香软糯的糍粑，混合猪油烧麦，小巧玲珑。圆滚滚的麻团，外壳焦脆，内里柔软。汤师傅的糯米蒸熟了，快速过凉水，降温至30摄氏度左右。要得到伏汁酒，还需使用另一种本地原料。酒曲看起来像微黄的面粉，却是催生风味的重要使者。酷夏，田里飘来类似薄荷的芳香。蜂窝草，一种唇形科植物，叶片中的贴息类化合物是清新香气的来源。那个真是那个好东西啊！每年只有不到一个月成熟期，徐婆婆要抓紧采摘，掐掉顶端的新叶，它还能继续生长。蜂窝草，孝感人做酒曲的必备原料。新叶混合晒干的枝条，小火熬煮三小时，得到浓缩的茶色汁液。倒入糯米粉，和成柔软的面团，再搓出一个个浑圆的小球。将成为有益菌繁衍的温床。孝感紧挨着省会武汉，日子却是另一番慢慢悠悠。不过食物总能用他们的方式提醒时间的存在。早餐来一份水汽包子，焦酥的脆壳中包着油润的粉条和韭菜。本地鱼面
家腌过的白花菜快炒，就是美味又便捷的午饭。下午的零食是沙子馍，发酵面饼用滚烫的鹅卵石覆盖，葱花和猪油让整条街香气弥漫。一天将近，糯米球表面已经附上厚厚的绒毛，这是有益菌大量繁衍的标志。蜂窝草的特殊清香也保留在晒干的酒曲中。好香啊。汤师傅的工作间里，加入酒曲的糯米也发酵了一整天，变得轻盈绵软。乳白色的液体大量析出，福之酒做好了。馥郁的甘甜，混合微微的酒香，一丝薄荷气息似隐若现。它还有一个更广为人知的名字，孝感米酒。中国很多地方都出产米酒，然而只有在孝感它成为了一种最日常的风味。今天米酒早已实现工业化生产，除了直接食用，它也给各地厨师带来灵感。米酒作为腌料，均匀包裹鸡腿肉丁，去腥之外增添一层糖污。热油中，鸡肉逐渐裹上迷人的琥珀色泽。再用酱料翻炒，香辣中透出一丝甜醇。西式甜点里也有用武之地。米酒汁加入淡奶油打发，樱桃果酱做底，再用冰镇后的米酒奶油包裹，醇厚顺滑的口感之外，是醉人的花果香气。回到原产地，孝感米酒还有一种更本土的再造方式。加米酒的糯米面团经过轻微发酵，质地像冰淇淋般蓬松软滑。挖一勺，反复推搅，翻出无数糯米云朵，最后再次混入米酒。做好的糊汤米酒，味道像酒，口感却像粥，满嘴粘稠和酸甜。古老的农耕时代，人们就用时间和智慧打造出这种甜蜜的味道。
好几年了。直到今天，米酒仍然顽固地留在这里，渗透进每个孝感人的生活中。倒点茶喝吧。啊，谢谢。钟老师喝水还是？我喝水。你们都倒。我有了，谢谢。好的呢，今天咱们吃土豆啊，特别土豆的一期。这是咱们那个纪录片里面提到过的洋芋搅团，然后洋芋是土豆吗？洋芋土豆马铃薯啊。但是我们叫山药蛋子，内蒙叫山药蛋子也是。但是说的是洋芋，我们就叫洋芋。不是啊，山药蛋子是一种圆形的山药，就小的。对对对，但是那个不是铁棍。我知道你那个意思是，但是那会儿我们是叫错了，你知道吧？但是我们就那么叫，叫了，从来就那么叫。虽然是知道错了，也不想改。我对土豆是特别有执念的，被它的这个东西吸引了。你在干什么？说好了吃土豆，买这么贵的材料？你是要拿这个做虾酱，然后蘸土豆吃是？今天拿它做一个比较传统的中国的馅饼。拿它做馅饼，拿了一个大龙虾做个馅饼，做一个龙虾馅饼。导演，对不起啊，我觉得他浪费钱了，一定会全部吃掉的啊，不要担心。暴殄了，暴殄。就是今天这期主题叫穿梭全宇宙，其实我们就在想，就之前好像网络就有一个那个票选嘛，说如果你这辈子剩下的时间只能吃一种食物了，你吃哪一种？啊，感觉土豆是首选，是土豆，是吧？对，千变万化。对，我们刚才还想了面条行不行？就为什么土豆行面条不行？是这样的，就是我研究过，因为我很爱吃土豆，所以我研究过，然后看过一个资料，说在正常的情况下，土豆可以满足你身体需要的90%的营养元素，就是说你仅仅吃土豆这一种东西，你就可以活下来，而且活得还行。嗯，对。但是面条如果就是面粉，它可能面粉是不行的。我发现你们俩对洋芋搅团好像都还蛮感兴趣的。对啊，因为第一次吃味道多一点。嗯，我小时候印象最深的，我认为最好吃的土豆做法，就是那个冬天不是烧炕吗？嗯，住在奶奶家的时候，对，那个炕洞子里不是有灰吗？它火熄了以后，灰温度还是很高的。嗯，你把那个土豆就塞进去，在那里面把它捂熟。然后怎么吃？就捂熟了掏出来，把皮一扒就吃。就是土豆真的全世界都有共性，好像你去到哪儿，我觉得很难，除非你减肥，你说我戒碳水，我不吃土豆，好像很少有人说我不爱吃土豆。确实是啊，因为就土豆而言，它在全世界各个地方的这个食用量，嗯，可能比这个小麦啊、水稻还要更流行一些。是，你像中国的话。嗯，我们是把水稻作为主粮嘛，其实中国人多数是把土豆作为菜的，但是像欧洲的话，像俄罗斯是当饭吃的，所以它是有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我前阵去俄罗斯，然后去莫斯科，发现他们真的好热爱土豆，就每一个家常菜的店都能点到土豆跟蘑菇炒在一起，它是煎出来，然后上面放很多茴香碎，就跟我们放那个香菜一样。而且回来的时候，在那个候机室，就是咱们这边的候机室不是会提供很多零食嘛，它那里呢是很多的酒。零食只有一种，就是薯片，就是那种大盆的，三个不同的大盆里面全是薯片。对，因为俄罗斯人民就是说那个家里在郊区什么莫斯科郊外的别墅里边，然后你想咱们别墅都过周末，什么中产阶级，他们周末就在花园里种土豆的。你们小时候家里有窖吗？我们没有。我小时候有一个我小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童年的记忆，就是要下窖去帮我奶奶啊拿土豆上来。因为那个窖就是在你的屋子的当地，就在屋子当地盖一个木盖打开，它那个洞口很小，嗯，大人进去呢是比较费劲的，这个活一般都是家里市里有小孩干，但是挺恐怖的，因为你下去以后地窖里有多深啊？有的深，有的浅，嗯，那种深的也挺可怕的，里头还拐弯什么，但是你一下去，它还有一个原因是小孩轻，嗯，你就踩在那个土豆上呢，不容易把它踩坏。但是在里面就闻到那种湿的气呀、啊啊、然后有的土豆还长芽，你知道吧，就是很恐怖。然后你就在那里面掏，但是要就一个筐嘛，你要先把土豆送上去你才能上去嘛，就整个那个过程还是挺，会不会有一天大人把土豆拿上去把我忘了，对，还是挺恐怖的。所以对土豆就对，因为但是这个事情比较神奇，像北方的话好像放土豆就得要叫，因为在四川是不需要的。嗯，我们那个土豆挖回来就直接在那个，像四川的很多都是楼嘛，嗯，就是他那个楼上是不住人的，就把那个土豆全放楼上，就能长期就放着了，
就可以放一年，啊、就一直就有的是下楼拿土豆，你们那是上楼拿土豆。对，那窖的原理就是保湿。我还真不知道，可能窖是干跟那个土豆品种有关系，就是有的可以常放的，有的好像那种小土豆很新鲜的也，我们就是它会风干，要下地窖，一到冬天。实际上我们到冬天就是爬到楼上去拿点土豆来放火。对，这个事情真的就还蛮刺激的，因为我很久以来一直以为它是蔬菜，后来才知道它是粮食作物，然后就是说哦，原来我这么多年一直在吃主食。这个一眨眼虾已经红了，这个肉已经完全被掏出来了。对，肉我们掏出来了。哦，你今天到底想做一个什么？好吧，那我就揭晓一下。因为在很多地方我们都吃面食，我今天要做一个法式芝士焗龙虾的馅饼和一个牛肉大葱的一个披萨，是不是很刺激？听着，太穿梭了，太穿梭了，可以的。你就这么干。我们今天就是一桌主食宴，全部都是吃土豆，因为我们要讨论一个非常脑洞向的一个话题，就是哪一些食物可以穿梭全宇宙呢？高品质的风味源于信任。本节目有一种信任叫家乐福的安心食品领导者家乐福赞助播出，谢谢家乐福。欧洲吃土豆，我想起来我真的吃过最好吃的一种，就比较现代的这种土豆做法，它就是一个烤整土豆，烤皮打开，然后往上倒各种各样的，比如说什么炖牛肉就直接倒上去，或者说什么猪的那种糖浆的那种浇汁的那种，倒在一个土豆就拌着吃。我看好多欧洲人就那么吃。欧洲人最早吃的很简单，蘸盐吃嘛。这个事情有一个童年阴影，就是小时候那个读书，然后就说舒伯特饥寒交加，最后写了一首摇篮曲，只换了一份土豆烧牛肉。但是那个土豆烧牛肉是后来资料说的，但是我记得当时他们那个年代就是直接蘸盐，后来发达了一点蘸黄油。因为这个土豆在欧洲最早的时候，当时欧洲人从来没见过土豆这样的作物，他看到那皮肤啊，土豆的皮特别粗糙，对，就像麻风病人的手，所以呢，他们就说吃土豆会得麻风。这个事情一直到18世纪，法国政府、法国议会通过决议的，说土豆会导致麻风，所以法国不许种土豆。哇，就是一直到后来，因为确实饥荒没办法，而且看到欧洲其他国家在吃嘛，度过了，还逐渐的就接受了这个土豆。之前电影里面演的说土豆就是那个火星救援里面的上了太空，它真的土豆能穿越全宇宙吗？它也是全世界，反正是能穿越。其实这个东西呢，就是说你想一种作物嘛，它能够在那儿长，只需要你给它光、给它水、给它温度，它就可以长，而且长出来呢能很好的满足宇航员的需求。而且呢，就像刚才张老师说的，这个土豆能够比较好的提供这个营养。我那天看一个文章说，宇航员其实在太空里面吃得很好，就是他上去失重的状态，只不过是说我们觉得那个液体飘在空中，就是食物到了胃里它也会有更大的饱胀感，它不饿，所以说底下的人就变了法的给他弄了好多种不同的吃的。宇航食品好吃吗？口味肯定是有，它就像很健康，它不能让你身体出现一点异常，你想是吧？你想这个东西能好吃吗？宇航员这么重要的时候，就还是就别老讲究吃的。因为我之前我有一个朋友嘛，他拿的科研经费是那个火星计划的，在飞向火星的过程中，我们种些东西出来，我们得在这个航天飞机里边做食物。就总不能天天这个吃压缩饼干嘛。对啊，就他们要做一个挤压机，就是把那些食材放进去以后，那挤压出来各种什么，就像膨化的压缩饼干一样，不是，就像那种膨化的那些面包，就是那个什么谷物圈啊。一个是这种，还有的就是那个冻干的。冻干其实是为了方便食物保存。咱们这就是啊，因为不冻干它会坏，因为食物的变坏是因为还有水，你必须要脱水才能够让它保存。这么吃硌牙吗？不是这么吃吗？难道这旁边有个壶？难道不要把它含软了吗？这个我跟你说，冻干的这意思是啊，就是你如果放了水，这就复水了，是吧？让它泡一泡。这个直接吃很好吃。我怎么觉得它复水了不一定好吃？冻干作为一个技术而言，另外一个是要保持这个风味和营养，因为冻干是营养损失最小的。这要是古埃及人有这技术，对不对？对，就不费纱布，不费那劲。对，到时候3000年之后，一泡水法老重新来到世界，太吓人了！一泡水从盆里站起来了。你再试试这个复水之后的，因为刚聊天的时候没有，我闻到那个榴莲味会比较浓，因为只有你。你可以尝一下，跟那个新鲜的榴莲比较一下，它怎么样？湿湿的吧。湿，我也想吃。法老你好，还不够湿呢，是不是得多再？多复一会儿，都扎不动。怎么
还是热水。这个感，这个嘴是很不舒服。那你说拿一个豆腐冻干会变成冻豆腐吗？对啊，还是会变成豆腐干。不是豆腐干，它就是有点像那种特别蓬松的。就是变成面筋一样的吗？有眼儿的。对，有眼儿，里边有很多眼儿。那就还是冻豆腐。冻豆腐好像都穿梭不太起来。对对。嗯，有这个食物的东西的质感或者是味道会太强烈，有的人就接受不了。但是可乐能穿梭呀？可以，可以。我觉得全世界人民好像没有说拒绝可乐，或者是哪里说不喝可乐，而且它的价格好像在全世界范围内波动也不大。是，这就是商业社会奇迹了。现代社会，这是商业社会的奇迹，不是天然的，是它真的很厉害。那个正好前两天刚刚有人跟我讲过，他说你看所有能穿梭的，就是人类就是广泛接受的食品，当然其实最简单的就是碳水和那个蛋白嘛，嗯，就是肉和主食。说这是人类的那种底层基因里面必须的。那么可乐为什么？可乐因为它的那个气儿，他们说可乐其实也是一个让你一个瞬间的那个气儿，让你的大脑极度愉悦。最早的可乐，19世纪的时候，它是有可卡因的。嗯，对，它里面就是有药的。嗯，而且当时的那些宣传话是非常可怕的。你现在看，它那些宣传话就画一个小孩儿，说什么早晨起来一杯可乐，开开心心去上学。那你怎么定义可乐的这个味道？因为这个东西离我们太近了。因为我妈说，对，就是中药味儿。中药。我妈到现在都说是一股中药味。我觉得能够明确说出来的味道，其实都是已经跑气儿了。最重要，这个可乐这个东西啊，它其实最核心的有几点。第一，二氧化碳，对，第二是糖，嗯，第三是酸，嗯，因为这个可能大家可能没法想象二氧化碳是有味道的啊。对对对对，就像你喝啤酒，喝那个苏打水，喝可乐，他说二氧化碳的味是一种什么味道呢？二氧化碳在水里边是碳酸嘛，嗯，碳酸在你的舌头上，它会分解成碳酸根和氢离子，它就会产生了一个信号传到你的大脑，所以你是能够尝到这个碳酸的味道，这种味道是愉悦的。因为你看那种供大脑的糖，然后在那种被这个碳酸一下顶，它是叫做瞬间愉悦，就是它有一个速度。因为你喝别的小甜水，其实你慢慢喝着你还挺开心的，但是可乐的那种叫做爽，就是它一下。可乐是它的营销策略挺了不起啊，它把一个不是很健康吧，咱们应该是都知道它不是一个很健康的东西，它总跟运动啊、跟快乐、跟希望。绑在一起，给你打，不停地吸你的脑，不停，而且你本身你也很难拒绝它，所以大家就很自然的。他们说，因为那个配方不是据说在总公司里面藏的很严。它是一种那个植物的提取物嘛，就它其实它的核心的味道还是糖和酸，嗯，但是呢，它有一个特征的味道，特征味道就是它那个骨科的提取物可乐果，对，一种不是骨科液吗？是可乐果，可乐果里面就说西非人民啊，就是拿这个可乐果，因为长得又很丑，疙疙瘩瘩的那个绿色的，但是它剥开了以后一半一半的，一开始他们是这么着直接吃，然后因为里面有那个骨科碱呀，然后那个咖啡因啊，就会让人觉得很愉快。一开始做饮料的时候，它是以酒精的形式出现的，它是被磨成了一个可乐果的粉末，然后就人家说为什么不能加到酒里面，让这个酒变得更好喝。当时是维多利亚女王、柯南道尔、爱迪生，就是这些社会名流们叫得上来的人都对这个东西爱不释口。后来是因为那个美国禁酒令，在美国是不行的，因为他觉得咖啡里边不能放酒，对，他觉得这样会造成很多社会问题。咖啡因呢会干扰我们对酒精的判断，所以美国现在其实即使到现在他不允许咖啡因和酒精在同一种饮料里边存在，所以美酒加咖啡就不行。从土豆已经聊到了可乐，还有什么具备穿梭全宇宙特质的食物吗？可能像应该是像动物啊、鸡啊、鱼啊，嗯，这些可能会哪儿世界上哪儿都有。鸡可能比较几率大。对，鸡这个东西呢，我是这么认为的，至少在我小时候啊，鸡肉就是要比猪肉要贵的。嗯，但是呢，就是因为鸡肉太重要了。营养又好，然后呢这个大家又喜欢，于是呢科学家们就费了特别多的劲去怎么把它养便宜，结果好，养到现在鸡肉成了最便宜的肉，然后大家觉得比猪肉要低级了。还真是哈，我刚刚就在想，就是有的民族可能不吃猪，也有不吃牛羊，或者是不吃鸭，或者是其他的那些很奇怪食物不吃，很少听说哪个国家或者是哪个民族不吃鸡。因为现在鸡是一个特别方便提供优质蛋白的来源，嗯，因为这个人类的生活水平提高之后就想吃肉嘛，嗯，然后呢这个鸡肉是最便宜最方便来的，而且它还低碳，
而且还做不出错哈。不，这也跟农业饲料业发达有关系啊。因为鸡是要吃粮食的，以及杂食吃虫子的。那你养牛、养猪什么吃草就好了嘛。现在养鸡水平最高的是1.4公斤饲料长一斤肉，在猪的话，需要4公斤左右。牛的话需要7公斤左右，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各国也是推广这个鸡嘛，它比较省，吃一斤长两斤，所以太扎心了，好养，太扎了，所以我们就随便吃点东西就过量。养刚刚吃完一个薯片，你说吃一斤，但是这才是为什么我们成为了人啊，我们还是挺厉害。要是这么说来的话，你看刚刚我们说了几个能够有潜力穿梭全宇宙的。一个土豆，一个鸡，一个可乐。还没发现有一家企业，有两家企业就是这么干的吗？哎呀，我就想说这个呀。那我们能总结一个穿梭全宇宙的这些食物的一个共性吗？比如说像美食快餐，我觉得它能穿梭起来是它稳定、标准化，对吧？就是比如说你出差到了某一个地方了，你说实在不知道当地吃什么，太奇怪了。你去吃一个快餐肯定没事儿，就是味道是一样的。标准化带来安全感嘛？但是那你说必须标准化，你所有的东西都是同一个步骤，比较不容易出错。有几样我觉得挺意外的，一个是黄焖鸡，然后成都小吃，每一家店做的也不一样，它怎么就到全国上下都火？就是然后那个及杭州小笼包和沙县小吃。对，那天我们研究过这个问题，就是它的全国化其实不是因为某一些原因，它其实有可能看出某一个地方的人的外出打工路线和。一个大规模的就是打工者的流动路线，其实它更你看到的是说中国这几年随着经济发展的一个就是人的迁徙的流动的路线图。嗯，那你要说中村吹呢，全世界这不是最著名的几个春卷炒饭，然后那个古老肉，还有左宗棠鸡。那左宗棠鸡就是一个完全是为了穿越而单独给世界各地人民设定的。Brian， 这是我们的，这是我们的牛肉大葱披萨。哦，对。但是我发现我们聊天就是聊这个穿越的过程当中，我们出现到的这些食材也好，或者是餐厅也好，它提供的东西都很便宜。这是不是穿越起来一个必要条件？当然，对，你大多数人得能吃啊。对啊，你想沙县小吃，你如果说它的价格现在是现在的5倍的话，可能它就不会那个被接受。它就哦，那真的存在平价好味这个事情吗？我认为是这个当然是。你有什么办法能把土豆做贵吗？土豆这个东西它是做不贵，但谁你问谁他也不会。因为它最后要贵的话，就变成了某一个餐厅、某一个厨师，因为什么什么原因，他做了一个很贵的菜，而不是说这个食材本身。像这种不多。所以这个食物的阶级性，对你怎么看？阶层吧，当然食物的阶层属性它肯定有，但是你没有必要用这个来指导你的生活，我觉得那会挺痛苦的。你不能说我现在好像月入过了多少，我就只能这么这么吃，这么这么吃，吃这吃那，其实挺累的，我觉得。但是像你说的那种倒也不会发生，因为你会发现大家现在生活越来越两极了。那平时吃的很简单，吃很健康的，那我可能会在某一个时间专门就是说把它当成一个很享受的事情，奖励。就哎，我吃一个米其林，那我去吃的是人家所谓的餐桌艺术。嗯，然后我想解压想泄愤，我就去吃一个巨辣的火锅。对，大家对这个功能性食物的功能性需求现在心里分得非常清楚。所以之前是不是有人误解了就是那本书说的你吃什么就是什么人？其实那句话后边还有一句，就是你背着人一个人的时候吃的是什么东西你才是什么人。要背着人吃的时候，对，你在外面吃什么不代表什么。对，就是说这样你自己想嘛，就是说你在家的时候如果真的只有你一个人，晚上你是泡个方便面吗？还是撸个串儿？还是说你会站起来煎一块牛排？那个才是决定你是什么人的。那蛋蛋，你怎么选？那我知道有些人是什么人了。你说什么？像我就是泡方便面，但是我的好朋友王建国，他真的就是半夜给自己煎一块牛排吃，因为他是真的就觉得那个东西好吃。好的，那这样挺本真的。他煎牛排，他就是坐在那个灶台旁边，用手一直摸着那个温度，差不多了，拿手这样煎好了就这么一吃。他很讲究这个些，他也不想让别人。就是我们这种人呢，就可能会有点反了吧。嗯，就因为牛排好像是一种
属性一种身份，我反而不想让人觉得我是一个吃牛排的人，就更不愿意分享了。虽然他爱吃，但是他就悄悄吃。那我也哎，牛排应该也算穿梭全宇宙了，因为谁都爱吃啊。我就还好，我对牛排一般。不是牛肉，就是那种煎一小块，我觉得大家都能接受。对牛肉不，它还是分就是哪里的牛肉吧，肯定比如牛对神户牛肉里面的，对它那个和牛大了。对，因为我之前看到的数据是说2000万头里面选3万头，就等于2000头牛，我选选选，能符合这个级别的只有3头。那你说当地的那些人可能都吃不太上啊，就更不要说它穿梭起来的。它都是很多都是假的。对，而且这个东西其实还有一个，就是因为它的稀缺性，这个尤其是在中国特别明显，它一旦稀缺之后，它就会变得非常贵。然后呢，它的阶级好像那个阶级就高起来了，就变成了一个。身份的象征，但是您说的一个是价格，是不是它本身的这个好吃程度也其实决定了它的上限？比如说一个特别好的云南那边就是这个季节刚好有的一块牛肝菌，对对吧？然后你在别的地方你又吃不到，然后如果能够加上一位大厨的一个特别厉害的精心烹制，然后它出来的这个价值感或者是阶层感会不会更强？看你怎么理解。反正这种东西很少，我也有吧，但是很少能真的满足，因为你的点不在吃的上。不是，就说我就对啊，我就跟你探讨嘛，因为有的人他点确实就不在吃的上。我也吃过这些所谓的当季的大师的作品，吃完就想回家泡方便面，真的真的就是这样。蛋蛋说，我体内的菌群并不想吃它们。我也不知道我怎么回事，这是基因决定的吗？童年。童年的饮食习惯，那不是吧？我觉得陈小青老师您童年也不可能吃的多少好吃的，但人家的舌头就真的现在就是，他就需要这些好吃的啊，那是天生的呀。那你到底是天生的还是童年？基因还是童年？是这样的，你的基因来决定，你有一个非常灵敏的分辨能力。那么你的习惯和童年生活是给你最后边，就是说你的口味的偏好一个塑造。确实，就是说人的舌头经过训练之后，是能够比别人更敏感的。现在的食品公司里边，它会有一个部门，就负责藏食物的。但是他们那些人就是说训练很难的，他经过几个月的训练之后，就是比如说我给你尝一个苦味儿，然后呢那苦味特别特别淡，然后我给你吃了一个这盘土豆，你告诉我土豆中的苦味跟你刚才那个尝到的土豆相当于它的多少，你要尝的，它通常一种食物呢他们要尝十几个指标。很难量化的东西，就是那种东西，就是那些人挺辛苦的，好厉害啊，对，确实挺辛苦的。而且他们那个成本特别高，是因为不稳定，你不能抽烟，不能喝酒，不能感冒，不能喷香水，每一个都会影响到你的判断环境。本来还想说试吃员挺幸福的，说完算了。他们就是要保护自己的舌头，是那个就像手膜一样嘛。饺子算穿梭全宇宙，每次说全国人民吃饺子，南方就一对啊，对，南方人民真不吃，对，反正表示反对嘛。但那种速冻饺子在。南方有市场吗？不知道。南方什么饺子都没吃。他们不吃，他们吃。我第一次吃饺子，是我已经到北京上大学了。我到北京之前没吃过饺子。那你们吃抄手？吃抄手？吃抄手？还有抄手？你不是吃中水饺吗？中水饺是那种，成都小吃嘛，并不是说我们平常没事又去吃的，但是种特色小吃。不当一个主食吃。对，就是说我们小时候都吃什么？当然抄手是吃的，还有那个元宵，我们叫汤圆嘛，是吃的。但是饺子就没吃过，但很奇妙。最著名的速冻水饺是香港人发明的。那你说的不应该是饺子是不是穿梭，是速冻食品是不是穿梭？他们那就跟我们刚刚说的那个冻干的技术，就是这些算是新的这个科技发展带来的具有穿梭能力的食物。因为从技术角度而言，馅饼好了。哦，这上面还有蟹子，上面是那个鲑鱼子。哦，鲑鱼。它这个里面有龙虾和虾仁打成胶，然后所以特别鲜，大家趁热吃。哦，这个真的太开心了，可以吃到鲑鱼子、龙虾馅饼。嗯，好吃。很多汁，很鲜美，外皮很蓬松。这个可能很难普及吧，成本太高了。但是其实很奇怪的就是说，这种你说它不穿梭吧，但是他们的你可以用一个名字来概括它，叫世界美食。就世界美食是一个流派，它就是说我不拘时令或者食材，就某一地的食材，而是把它 fusion 一下。就是说，然后你作为一个国际化大都市、全球化的背景下，你什么文化背景都可以吃得很开心。对，叫世界美食。
这个糙菜我觉得在很多地方大家都会没有说有强烈的不习惯。皮色也好了，这馅饼太好吃了。是的，已经舍不得把这一盘端下去，一会儿要把它吃掉。这个叫什么披萨啦？这个叫做牛肉大葱披萨，然后里面还有意大利的那个格拉纳布拉诺。你说你怎么那么犟？然后配上那个帕尔马的火腿卷的蜜瓜，然后还有鲑鱼子暖和这个。感谢感谢感谢！哇、哦，这个 cheese 好香啊 ！Brian， 再跟我们讲讲今天为了要穿梭起来这两道菜你是怎么想的？这两道菜其实因为经常就穿梭全宇宙，我们可能会去吃很多披萨，那可能有意式的、法式的。那中国呢，很多人说这个披萨来源于我们中国的馅饼，把它包在了外面。那我想何不把中国的馅饼的馅儿包到披萨的馅儿里？那用了一个芝士焗龙虾的这个馅儿包进中国的馅饼里，然后把西式的这个放到了中式的里面，所以就是比较好的一个搭配。但披萨应该挺能穿越的，就是它符合刚刚我们研究出来的几个要点。对。第一口味适中，第二价格适中，第三原材料好获得且稳定。它是碳水化合物，所以对碳水比较容易饱腹。你们尝尝这个趁热吃，真的味道怎么样？很妙，就是蜜瓜和火腿，他们俩可能没想到有一天会被你摆在披萨上吧。但我个人经验啊，你们总吃美食可能跟我不一样，就是我饿的时候或者说馋的时候，我脑海中蹦出来的那些吃的永远不会是这种，是这种，是的，复杂的、丰富的，是的，永远蹦出来就是某处的包子，某地的面条，我在哪吃过一个面，哎呀，什么什么这样，对吧？没关系，你不要着急，因为以前那个，前几年的时候，有周围有一票朋友号称味蕾打开了，味蕾训练了，然后哈哈，等到他们五十岁以后的时候，缩回去，他吃遍了东西美食，最后，哎呦，一生病的第一个反应，我得熬碗粥，对呀、啊。然后就是这样，我也认识很多老外，就是说，哎呦，我热爱中国美食，我连驴肉火烧都吃。然后最后一生病，哎呦，今天有点不舒服，我起来煎块牛排了。嗯，就是你最终最本还是对，所以我对美食这个东西还是很多想法。但是就趁着你年轻的时候，你还能打开的时候，你尽量的多吃吃。拂晓，歌哨声里。一种条状面食被配送到全城。而它的制作是从前一天开始的。苦荞混入面粉，带来更浓郁的谷物香气。和面无需用水，取而代之的是新鲜鸡蛋和鸭蛋。这是制作一种本地面食的传统手法。内部结构逐渐发生变化，外部压力使它初步定型。反复三次挤压，面皮密度增加，谷物淀粉和动物蛋白不分彼此。此时做成面条，韧性最佳。不过，想要获得终极口感，还需最后一步修炼。搓揉成大小一致的团状，静待时间的渲染。这是肉眼难以察觉的缓慢变化，随着水分流失，面条开始发生不规则变形，逐渐收缩弯曲。静置一夜，最终塑形完成。蛋香与麦香交织，面条通体金黄透亮。早餐店内，
沸水汆烫，仅需十秒面条就能熟透，受热后的蛋白链条变得稳固结实。全蛋制面带来爽脆口感，筋道十足。这是贵阳人的硬核早餐，肠旺面。肠是软糯的肥肠，旺是指嫩滑的猪血，以食材之名成就面碗内的合奏。年过七旬的张小勇为贵阳食客服务了半个多世纪，深知他们对肠旺面独特的口味喜好。处理肥肠的方法，每家早餐店大同小异。肠壁内附着白色脂肪，有特殊的灼腥气味，需要逆着纹路仔细剔除。处理好的肠壁切成小段，扮演肠旺面中不可或缺的角色。但对张小勇来说，赢得忠实顾客的在于对大肠风味的更进一步挖掘。肥肠经过调味熬煮，释放出浓稠的油脂，散发厚重的汁香。这是不可多得的肠油，也是张小勇的镇店秘方。用肠油熬制糍粑辣椒，高温引爆辣椒中十余种芳香物质，过滤澄清，就是老贵阳人喜爱的大肠红油。一碗肠旺面，红油压轴登场。绵密厚实的红油将高汤和面条的热度牢牢锁住，碗内五味交融。本是下脚料的猪大肠被用到极致。在贵阳，张小勇的面馆是目前为数不多还在坚持使用肠油的店家，这也是他与老客们数十年来的默契约定。作为西南重镇，几百年来人群交汇为贵阳带来口味迥异的食物，单是面条就足以自成江湖。浓墨重彩的红油和鲜柔的鸡丝、软嫩的豆花相遇，层次分明。遵义豆花面汤底甘醇，蘸水香辣浓郁，反差大开大合。湖南面则温和平衡，骨汤为底，胡椒增加辛香。最具贵阳特色的非肠旺面莫属，一碗之内皆是文章。有人主攻面条，有人精于肥肠，还有人专注血旺。肠旺面中的血旺看似简单，处理起来也有不同的门道。两碗加肠加旺加豆花，煎豆芽加个煎蛋，两碗汤汤红豆加两个煎蛋。
成家姐弟打理着祖父传下的生意，姐姐统揽前店全局，弟弟最新后厨，把控家族的核心技艺。刚刚凝固的猪血形似果冻，在掌心飞速切成不足一厘米厚的均匀薄片。根据客人需求量身定制不同口感的血旺，是这家小店长旺面的精妙之处。最常见的是老旺，在滚水中浸煮彻底，猪血内外密度一致，弹韧爽口。控制汆烫时间，血旺内里嫩滑，外皮刚好收缩，两种口感里硬外合，是食客们的最爱结皮旺。还有一种血旺需要弟弟亲自掌勺，四至五秒区间，全凭经验，稍稍迟疑，血旺表皮就会老化。猪血刚刚断生，迅速捞起。此时的血旺皮薄内软，如同奶油，入口瞬间化为无形，这便是老饕们青睐的嫩旺。汁水充盈的血旺，重而不腻的红油，绵软滑糯的肥肠，爽口弹牙的面条，相得益彰，让人念念不忘。时过境迁，长旺面的起源已无据可寻，传统食物化作时间的纽带，在一代代人的坚守与创新中，成为专属于贵阳的独特风味。朱明百藏，万物竞发，庄稼汉躬耕田间，农家妇操持灶边，万户千家总有一位妇人分饰数个角色，在家里家外左右腾挪，无所不能。用一双巧手和细腻的心思，装点日常，呵护全家。每当炊烟升起，香气弥漫，记忆的滋味融入味觉深处，家便有了完整的意义。八月，赣东北低山丘陵区，年中最忙碌的日子伴随投机水稻的成熟悄然而至。春种秋收，夏运冬藏，寻常的稻米不仅带来温饱，更是各色庆典担纲。农事落幕后，妇女们不约而同分工行事，筹措着一项节俗祭祀。虽然事宜繁杂，但多半不需男人经手，这份默契已达成了数百年。小镇以南，碧溪上游，张志勤在为接下来的忙碌做准备。
几天前新冲的稻杆经过充分燃烧后，将以另一种姿态完成最后使命。糊点纱布，浇入开水过滤，吸出稻杆中的碳酸钾，灰碱水制作中元节小吃不可或缺的材料。食材性状千姿百态，农家妇自有简化之法。今年是张花琴嫁到48镇的第30个年头。这个元节的习俗就是要请祖宗。操持请祖事宜多年，流程了然于心，但仍要提前2天开始准备。将本年的新米碾磨成米浆，就地取材配搭，或油炸，或蒸煮，在赣东北地区的语言中称为新米果。这就是黄橘子山上采来的野生的这个黄橘子。黄栀子富含藏红花酸，本地人代代用作天然染料。关于它的妙用，早在秦汉的典籍中就有明确记载。进水释放色素，混入米浆。我这边留下去哈，我外地的成都三角是开口口，置入容器分层蒸制，颇费周章，不容一丝纰漏。按照旧习，常以10层为数，寓意10全10美，步步高升。无需长辈耳提面命，沿袭数百年的料理技艺，将在孩子们一次次耳濡目染中得以传承更续。那我也是小孩要回来，我女儿儿子明天要回来，所以我就做这个了。金黄清亮，可甜可咸。灰煎糕既是儿女的童年味道，亦是农人对丰收最朴素的寄望。竹篦西北上，庆祝秋收的另外两样果品正在锅中翻腾。每到农历7月中旬，这里都是镇上最热闹的集散地。舀浆、烹炸、控油出锅，一气呵成。女人们全靠眼神交流，这是来自血缘的神奇力量，也是常年农务中培育出的高度协作能力。外形扁圆，内里鼓空，团圆美满的寓意，让灯盏果得以在中元节庆上 C 位出道。6个女人2口油锅，数日的高温考验下，一家人将迎来属于自己的别样秋收。支付宝到账250元。张花琴与丈夫经营的酒楼为准备请祖的菜品，决定歇业一天。天螺，一种本地特有的六角丝瓜，与灰煎糕切块同煮，简单调味即可享用。丈夫要为接下来的忙碌补充能量。在家里你跟姨丈谁学历更大一点？那肯定是他了，他是专炒菜的厨师啊，我是打杂的。妻子指点江山，丈夫依令行事，扣除一团和气。女性的生活智慧在琐碎中积累，在碰撞中迸发，也在无形中催生。
吧，你不是原来的人吗？儿女完成学业后相继外出工作，母亲也有了新的规划。老了吃不消了，他们生了小孩，要不我去帮他带小孩，我就准备去帮他们带小孩了。参拌着儿时记忆的灰煎糕，醉解一路风尘。我们到一个山上，我们地上拿的这包子可能好。嗯，我呢？嗯，二十多斤。这等于多少钱？还会远吗？嗯，过二十肯定会远了。相承的饮食底蕴，将稻米与泥土揉碎，写进了对生活的赞美诗，让人们借由食物紧紧羁绊在一起。儿子，而母亲们则在一次又一次离别与团聚中，刻出了对家庭的守望，对传统的贯彻。徐徐人生有一份情愫，源自苦寒，向阳而生，逆风飞翔，终归铅华。他声敲行浅，吞吐万象，或含蓄温情，或炽热如炬，积攒丰收的劲力，绽放乡野的真味。每到岁审年丰，方寸餐桌与欢声笑语相聚时，家又回到了最初的样子。祝你的身体健康，开开开心。好，谢谢。今天是翠花第一次来我们实验室啊！谢谢邀请。说是那个远道而来，其实并没有，他们传媒大学离我们这儿可近了。是，对呀，地道北京人了，地道北京人。对对对，我住得非常近，所以说也是在北京很多年。快十年了，可以说我把青春献给了定服装。其实严格来说，你们那个来北京的没我早。我1981年从香港旅行嘛，我还记得那个火车到站的时候呢，那个年代还是广播的。突然我们在睡觉，突然他就喊着出来说：“
北京站到了，北京站到了，把我吓一跳，以为火灾的呀。我还记得骄傲的口气，对，那种很到了首都了嘛，嗯，北京站到了这样子。那个年代你们没有经历过，没经历过。那你说北京站到了，我看我们现在转盘菜，转盘上的菜，我感觉美国到了，没错，好像熊猫快餐。对 ，and fortune cookie， 对，看一下我的 fortune， 我也来看看我的 fortune， 来，这个幸运签，你看，这个美式中餐必要的，但其实中国人不吃。对，哇，我看看，这话给你介绍一下啊，就是今天我们看到的所有菜都由我们的赵雷大厨来给直播。大家好。但是因为今天的这一期很特殊啊，我们的主题叫做中餐影响世界，逗号冷吗？它其实是一个很值得那个探讨的话题，所以知道有远道而来的外国朋友，我们就找了在外国很当红的中国菜。但是这些吧，我都不怎么认识。就这个麻婆豆腐，这是左公鸡还是甜酸肉？来，觉得是非常陌生的东西。但是这是外国人最喜欢中国的口味，他们特别喜欢那种糖醋里脊的那种酸甜的。对，先炸过，果粉炸了以后有一点这个酸甜的汁。葵花也喜欢这个吗？不喜欢，我是地道的中国味，我哪能吃那种，就是外来的中餐的东西，不正宗。对，所以我觉得那个美式中餐其实它就是已经演变。到自成一格，它是它有独立菜格的一个菜系，不能说它是不地道的中餐，它是地道的美式中餐。嗯，很多美国人出国了以后反而会想念这样的菜。哦，就专门做给美国人想要吃中餐的人，就是这种味道，这种特别多糖醋味油炸的东西，然后最重要的是结尾一定要有一个，这个还蛮良心品质的。我开了四个，真的不一样了，里面是吗？我还以为全部都是。没有，当然是不一样的。我的是 take less care about your success or failure， 不要太在意成败。哎，我这个最有鼓励作用，是吗？他说你是我见过最帅的大叔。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我们离开美国也有一阵子哈，可是我的印象中，在美国的中餐馆呢，一般我们华人去不太喜欢吃，因为它很明显嘛，就是要迎合给美国人的口味的，像什么糖醋啊，什么什么炒杂碎啊，它店名也叫杂碎餐厅啊。而且因为我们真的是中餐啊，也习惯了那种一桌在那边吃，比较不习惯。那现在这几年在美国也开始有人做用好像快餐厅的吃法，好像是麦当劳吃那个炸鸡啊。您说的是那个 Panda Express 吗？除了那个还有其他品牌，就怪怪的。不管它的食物真的怎么样，口味好不好一回事，光是吃的方法，你就觉得不像，等于你用刀叉吃寿司，你这味道完全不对了嘛。对啊，所以等于筷子吃波兰菜，你回到波兰就用筷子。我偶尔这样，因为我觉得方便。但是回波兰要随身携带。没有，我就有这样的习惯，就是我肯定是在波兰，如果做中餐一定要拿筷子。但是我爸爸，我给他们做，中餐，他们不会使用筷子，所以我老看我爸爸，我们吃火锅，然后他拿那个叉子从那个火锅里边拿出来，我觉得特别好玩。我爸爸就像喝汤一样，他甚至喜欢喝那个辣汤。我说你干嘛呢，爸？那个不是这样吃的，但是他就拿很多东西就像吃汤一样的吃法。所以你家人是很喜欢中餐吗？对，很喜欢。那除了你家人是因为你带了地道的中国味回家，波兰一般认识的中菜是怎样的？就是我们最早的这个中餐是山寨的中餐、这都是越南人开的，他们有很多这种Chinese bar 写的 Chinese bar， 就有点像就 Chinese 餐吧这种概念，然后菜又便宜，很实惠，然后也是这种酸甜甜的排骨，波兰人比较喜欢吃大肉，他们就比如做一个酸甜的排骨，然后放点米饭或者那种像春卷一样的。那我在波兰吃的就是这种越南式的中餐，然后我真正的到中国看到，跟我之前吃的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我一到中国就看到这些所有的，比如说路边摊是我最喜欢的，尤其是这种小吃，很多小吃特别接地气，比如说煎饼。我就觉得首先你可以欣赏这个表演啊，他现在很快的给你做一个煎饼马上热的。因为外国人经常害怕的，他们在吃中餐，为什么他们害怕吃？因为他们怕不知道吃什么，
你看我到北京来了很多外国朋友，他首先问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他永远害怕吃到不知道的东西。但是如果我们外国人看着东西制作，我觉得很放心的。不是，我看我们好强烈的对比哦，一个外国朋友兴高采烈在说中餐，然后我们一桌子这个西式中餐是还有问题。刚说了表演兴趣啊，还有一个北京烤鸭。我最喜欢带我美国或者英国的朋友去吃北京烤鸭，推着过来一只鸭在他们前面，舔鼻鸭，对啊，你要弄，他们很欣赏那个表演。可是我的美国英国朋友最讨厌吃什么中餐啊？火锅。所以为什么我也是，我身边的西方人都不太喜欢吃火锅。两个理由，第一个是那个大家一起夹来吃，不味道，他们不习惯。可是这样才过瘾啊！当然，我们为了配合这个火锅也用公筷嘛，可是不过瘾的。我们要夹着，吃的哇，杯盘狼藉，然后才过瘾啊！第二个呢，比较有要求了，你的舌头有 more sophisticated 哈，这个火锅啊，就比较精致的话，你不喜欢呢，觉得坦白讲没品味。你们所有味道合在一起这样，可是当然我们广东人爱吃火锅嘛，特别我在湾仔长大，我在那个区很多都是黑社会嘛，你有没有看香港电影啊？看了。然后有没有发现那个香港的黑社会最喜欢就吃火锅，都是每一次开会谈判都在那边一个火锅，是有理由的。第一个有亲切感，有那种团结，一群人这样好。那第二个方便，吃火锅不用你等我，我等你。对对，谁来了谁吃嘛。我们可能一边吃到一半，我叫哎小弟去替我讨债，你要跑去，我继续吃。你讨完债回来还可以继续加入。你出去替我砍人，砍了两刀之后回来加入，这样方便。所以香港特别广东人很爱吃，我真的觉得没有品味的，所有味道混在一起。这个话题我们就稍等一下再聊啊。今天我们是一个特别有品质的，然后特别辩证的一个问题，就是中餐到底有没有影响到世界，影响世界逗号了吗？哎，高品质的风味源于信任。本节目有一种信任叫家乐福的安心食品领导者家乐福赞助播出。刚刚在说这个中餐到底有没有影响世界，然后我就想起那个风味人间那个纪录片里面啊，就是去看到那个秘鲁本地那纪录片里面记录，都觉得蛮惊人的，因为差不多已经就是变成了一个国家的一个国菜，因为他们会单独发明了一个词叫 chifa， 就是吃饭，就是中餐翻译过来的。然后可能秘鲁全国5000家的中餐厅，然后首都利马就有3000家，就是特别多的中国移民嘛，都是客家人，他们的国菜是那个洋葱炒牛柳。很像啊，我们广东菜也有啊，是不是？因为他们很多真的就是广东过去的客家人嘛。以前我在哥伦比亚大学念书的时候，学校附近就有一家叫做五月花餐厅，就是卖 Peruvian Chinese food，秘鲁式中国菜。那里面它有他们特色烤鸡，然后你也有那个腐乳炒通菜，什么都有，那生意非常好。还有那边的人，我没记错的话，也蛮喜欢吃米饭。是，可能这个很主要关键，为什么亚洲菜特别中餐哈，能够普及，除了吃什么肉啊，这个它配饭，当然不是吃白饭啊，有点像炒饭，加了好多酱油啊、糖啊这样。也跟他当地的文化能够结合，所以我刚说不容易包装，它可以成为一个 fashion， 一个流行的，不一定能够长期的普及，因为我们的味蕾啊，还有我们的胃啊，别忘记我们从小养大，很顽固啊！每一个人都是，不管你波兰人、德国人、法国人、中国人什么人，都是从我们2-3岁开始就调理好了，更别说什么几千年的基因传承，我们就是定了型了。赵雷，我们今天任务很重哎，就是因为已经上升到了中餐到底有没有影响到世界，刚刚又讲了很多好吃的，你打算做一个什么？今天我打算做一个就是避风塘味的鱼香鲷鱼。对，那是从香港把鱼香味跟避风塘结合。对，我把鱼香跟避风塘其实两个结合在一块儿，因为大家知道避风塘是香港粤菜一个代表作，然后鱼香的口味其实更容易，对，它其实是起源于四川，但是我在国外生活，我感觉国外的人可能更
容易接受的是这两种味道。我觉得这两个结合，一个是有汁、有甜、有酸、有辣，然后又有就要这样子脆脆的这个蒜酥。对，所以我今天打算把这两者融合在一起，然后给大家做一道菜。哎，别忘了有个香港人在，好啊，我就会吃得出是不是避风塘。哦，哎，那如果是香港的外国人的话，他们吃的中餐是什么样的中餐？是像我们爱吃的那种，还是像是 Panda Express 那种类型的中餐？看人吧，我觉得在那边待久了，他可能粥粉面饭、茶餐厅、烧腊什么都爱吃。那有些待的比较短的，就像我当年碰到的很多这些领馆里面的人，开了一家美式中餐，大家开心的不得了。因为香港，因为毕竟是华人社会嘛，所以什么档次都。我刚强调这个很重要的，我说为什么在中餐在欧美世界不容易普及，我个人觉得说它档次比较两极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不要这么两极化，我们做一些中间的年轻化的时髦的，但是味道还是好的。我觉得现在世界各地，尤其是这个通商口岸大城市，吃货很多，他尝新尝鲜的那个欲望很强。近十几二十年，你会发现最先是日本料理火起来了，对，感觉就很高档。接下来越南菜、泰国菜红起来了。哎，他们什么时候才到中餐？哎，真的越南菜、泰国菜，因为他们比较晚引进，就有一种新鲜感。他们现在在体验一个新的文化，然后是一个时髦的东西，也愿意多付一点钱。没错，反而是中餐，因为我觉得太早推向世界。那当初带到世界的这些厨子呢，他们可能是劳动阶级，他们可能自己一开始也不是特别讲究、特别有品味的厨师。那一开始那个档次给人家感觉就是低档的，然后就没有办法翻身。其实很大的一个问题是餐饮的经营者还有中国人自己本身固步自封，不太愿意去这个沟通。因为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因为近年来啊，在美国，我还是以美国为例子，因为华人多，那新一批的移民其实经济能力也好，然后他希望能够吃到真正好的正宗的家乡味，所以现在有很多这个中餐馆，那个整个装潢就是那种美式中餐的样子，然后你拿的那个菜单里面也是那些什么甜酸肉、左宗鸡、什么西兰花牛，但其实它有秘密菜单，就如果你是要吃正宗中式口味的，你就跟他们讲，我今天要吃水煮牛，我今天要吃酸菜鱼，它就有。甚至像我几年前住在华盛顿，我就常去一家餐厅，它餐厅的名字叫做 Hong Kong， 然后进去你那个装潢全部都是尖沙咀的照片、中环的照片，然后打开菜单全部都是美式中餐，但是它的墙壁上贴的那个用书法写的就是辣子鸡，这个水煮牛，都是这样，就是欺负你看不懂，对，是不是，而且他就是不翻译成英文，然后我就问老板说为什么你不翻译成英文，他说我怕老外搞不清楚点了，然后不喜欢吃还骂我不想要惹麻烦。我这样觉得，因为中国本身的菜太丰富了，所以说我们到底哪一个菜能象征着中国菜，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难的。首先我觉得就是我们如果一个华人在海外开一个中国餐厅，他很要不就特别精准掌握了一个东西，那我就做一个饺子馆，然后特别精准的，我就因为外国人我就说他喜欢表演，只要是拉面，只要看到这些饺子怎么做的特别喜欢，那么如果我们掌握好这个精准的一个美食，然后给他一个包装，那我就觉得很好。我据说因为这是我也是离开华沙有十年，那么现在我的有一些华人朋友在波兰，他们觉得这几年变化特别大，现在也有开始有小火锅这种概念，也有一些很精准的东西。说起中餐滔滔不绝的哦。你继续没有，我就说我就看觉得特别有意思，好穿越，就在我对面到底是个中国人还是个波兰人。我很奇葩的地方是我会华沙有很多中国人接待我的因为我之前的同事，然后他们当我的美食向导，然后他们问我们吃不吃中餐，我说你疯了，我天天在北京吃中餐你还想带我去吃中餐，而我有一次真的做了这样的错误犯错误，然后我去了他就觉得在那边吃中餐是个错误是吗？我对我来说是因为可能他们不是天天能吃到，所以他们觉得他们吃的这个能满足他们，他们觉得这样的味道都已经我们已经很 OK 了。这里面就有个关键，有没有注意刚翠花说满足度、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在国外也好，或者说在香港，你给外国朋友吃了，他的期待跟满足度跟我们不一样。对，是像我有美国朋友来，
我说哎，我准备带他去吃云吞啊，香港人爱吃的云吞啊。我老婆就会建议说，哎，去哪里哪里很贵的，100块钱一碗，好好吃，我们就觉得好吃。我说不用了，随便走。走到哪里随便吃，他都会说 excellent， 好吃好吃。对啊，因为他没吃过，或者很少吃。这样就回到我刚说的，吃东西是一个学习的文化行为。我们从2、3岁开始吃，吃学回来的。对，那我们懂啊，你的虾的汤、云吞的虾大小鲜不鲜，我们一吃就分得出，有区别能力，你知道吗？当我们说期待，我们谈中菜的时候，因为我们是中国人，我们的期待是不一样。对，在国外就他吃得好。那我还是持一个反对意见，我觉得就是我们把很，因为我们认定了这个老外吃不出来，他们不可能懂得欣赏，我们就根本就不要提供，不用端出来。我觉得就很多把大好的商机还有文化交流的机会拱手让人了。怎么说呢？我2年前在北卡罗来纳州的 North Carolina 北卡对，在那边住了一阵子，然后偶尔一定要吃中餐，自己不做的时候，就附近每一家中国菜都做的真的奇烂无比，就是那种没有人格的，你就一个中国人走进去会觉得是有损自己的名誉尊严，对，就是中国人做的，但是全部就是迎合外国人口味。结果我就上网查这附近到底有没有好一点的中餐，结果查到说有一家叫做甘山小站，一开去是一个非常时髦的一个文青风的一个有工业风的店，两个白人当主厨，不会讲中文，没去过中国，他们饺子自己擀皮，他们这个麻婆豆腐真的是郫县豆瓣新鲜的花椒，他们的鱼是有头有尾的，你去看旁边在那边吃的全部都是时髦的文青在那边吃，他们就哎也被，是中国人还是美国人？白人啊，其实他们做的老实说味道常常，因为他们真的并没有吃过那些东西，自己摸索出来的，看的食谱摸索出来的，就很多东西我觉得味道其实不太对，或者样子有一点不太对，但是那个诚意十足，他真的是自己手工擀，他真的用到了新鲜的花椒，然后他们的菜单上面会说，我们希望做到真正的有中式的这个 sharing 这种分餐的感觉，他们就会花多一点力气在跟大家宣导应该怎么吃，然后每一道菜虽然下面写麻婆豆腐，下面会跟你解释里面有些什么东西，让你那个去点菜的那个门槛那个恐惧感减低，所以这群白人文青全部都跑去吃，所以反而这个中国文化是让两个白人在做，中国文化不是被中国人传达的，而是被西方人，就像我是这样的例子，一个免费的中餐形象代言人。但是我是想问一下子瑜姐，这个中餐的地位它到底有没有在变高啊？我觉得你当纵向来讲的话绝对是有的嘛，但是横向你如果跟其他的东南亚菜系比起来，我就觉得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现在我觉得西方世界很多国家对于泰国菜越南菜的了解接受度都很高，能吃辣的也能吃辣了，所以我觉得就是不要把人家看得太轻。纽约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厨师叫 David Chang， 他是韩国人，韩裔美国人，他现在红得不得了，他的成名作是什么？我们台湾人说的挂包，夜市里吃的挂包，就是荷叶饼，就是蒸的那个荷叶，那个开口笑那样的荷叶饼，然后里面加烤的那个五花肉，然后一些甜面酱，然后一些小黄瓜，他一个麦当好像就10块美金，红得不得了，从来因为那时候完全没有人做这个，还是一个标准化，就是在中国任何一个餐厅大家排队，因为是一道菜，为什么我要吃烤鸭店，因为这个店买烤鸭，是是是，我为什么，因为它的一个产品，对，大家为了一个产品我天天排队，为了一个猪蹄儿，因为这个猪蹄儿好吃，是是，所以说反而在美国或者海外所有的中餐，因为中餐太丰富了，他不知道他要推哪一个产品，所以我觉得不需要，你看大部分国外的海外华人经营的中餐馆，所以那个菜单都是一页就是几十道菜，还可以翻个7、8页。我觉得不需要做那么多菜嘛，你就简单一点，每一个菜，每一菜谱上面每一页都要有一些照片，然后比方麻婆豆腐这样名字底下要告诉你里面有些什么食材，然后用让人听了就是口腔生津的方式来跟你解释做法和材料，你就总共就做个十几道菜，清清楚楚。那祖云，我看你讲的那么兴高采烈，对对，没有，我讲一个中国人在那个美国的例子好了，就是大董，大董应该算是就是不光是说北京了，他应该算是中国意境菜的一个标杆了嘛。他之前可能也就是几个月之前在纽约的店就开了。而且店铺非常漂亮，它的那个菜单也跟这边的不太一样，就是比较西式的那种菜单，而且配了很多的酒，然后当时开了之后我们都觉得哇，就是中餐你到海外有一个这种代表的，就觉得很开心啊。
然后后来就是开了没多久，就出了一篇恶评，对，就说当报的，对对对，当地的人就说你这个鸭子就不对，就是它怎么可以变得干而且没有味道。嗯，然后后来当时我们刚好是在一个品鉴会上，就是见到董师傅本人，他说我很高兴有这样的恶评，因为在外国人的心目当中，你没有知道说正宗的这个北京烤鸭它的肉质是应该这种干香和果木的香气的，那么你觉得这个东西不对，那你恰好你的这个文章出来了之后，你给了我一个发声的机会，我可以去告诉大家说正宗的这个北京烤鸭来到了纽约它就是应该是这样的。生意就是生意，当你有这样的第一个负评，第二个你的客人还是外国人为主，当他们的期待是这样的话，好啊，你要花多少的时间来教育他们没关系，你口袋深 deep pocket 你可以付亏本没有无所谓，不然的话你再商言商你能不改吗？你不改就倒了，所以这是根本一个市场你的客源的期待的满足在哪？就像说面包，比如说我一直喜欢那么硬的欧洲的面包，但是在中国都是吐司软的，没有，根本没有，因为中国人要花多长，首先说适应了面包，现在普遍有那么多面包方，但都适应中国口味，那什么小披萨什么什么肉松吧，我根本在欧洲吃不到这种东西，那现在反而这种欧洲的面包像北京大城市慢慢的都已经有了，但是我已经去了这家店2-3年也就倒闭了，那可能这种店就刚刚马老师说的可不会火很长时间，因为它还是要面临大众觉得看这个问题啊，或者说这一类问题没有必要那么民族情怀，对，哇，其实这个是杨梅的重点在于什么，重点反而我觉得看小的，我的经验告诉我让我最感温暖的就是在一个没想到的地方有一家小的中餐馆，进去也没有很脏，两个老板可能是夫妻还加个女儿，然后呢你吃到一道大概不错的那是最温暖，像我最近去了美国加州哈，哇我的天啊，发现有家中国菜馆小小的店，那一看就是给老外吃，一进去也是没什么人，就只有老板在那边跟他女儿收钱，我又跟他讲，哎，麻烦你给我弄个炒饭，不要放什么又多放什么，然后呢给我弄个菜，然后他说啊什么菜啊，还拿了我们店只有这三种菜，什么菠菜什么给我挑，我觉得最温暖是这样，你不必太在意什么土气杨梅啊，大董小董中董的，不用管它，它是一盘的生意哈。我们的光荣，我们的荣耀，不在于说中菜影不影响全世界，影响了怎么样？假如它影响了全世界，也不会让你这北京的中菜更好吃啊。重点是你自己身边，不管你自己煮的，还是你身边找到的店，好吃对味就对了。其实刚刚马老师说的那个就是食物的一个民族性，我觉得我们在讲说啊我们这里的好店开到纽约去的时候的那种骄傲，然后也会有外国的朋友回来说啊你们那边就是中餐真的你不要把它想的那么好，在外国人心里面没有这些，但其实外国哦这么快避风塘来了，所以证明梦瑶是爱国的。没有，我是想当什么？当一个外国人跟你说，我很喜欢吃各种，我很喜欢吃韩国菜，我很喜欢日本料理，但中菜就没什么道理，味精太多。跟你有什么关系呢？我还是会很生气啊。啊，你也是爱国的啊？不是爱，我是觉得你。我觉得没有关系，跟我无关。这么爱国民族主义情操？不是说爱国民族主义，因为这个事情它不光是存在在我们这边，我觉得它是一种就是那种民族性嘛。哎，吃饭。我最近去了一趟青岛，带有人带去夜市看，哇，当然很多中国不同城市都有，吃昆虫啊，蜈蚣啊，什么叫蚱蜢啊，什么这样，我们搞不好还有蟑螂呢，插在那边还活的，你看到哪一个，他就马上把那个蜈蚣串再烤给你吃，假如把那个推出去，对我们民族尊严不好。不是您说蜈蚣串的时候，我刚好吃这个鱼，我觉得有点难受。我觉得很有意思，它因为它有了那个鱼香的酱汁，它就更容易沾上这个避风塘的。配饭，对，这个叫懂，知道吗？因为有时候食物啊，你单独吃跟配饭。对，我刚刚吃，我刚刚单独吃，我也不吃不出来，它有点像中式中餐的那种美式中餐的感觉。这个应该是会受到。好吃吗？对，因为这个避风塘我换了一个做法，
我用了一个就是我们西餐里面常用的一个对食材面包糠，然后代替了传统避风塘用的那个炸蒜，所以它产生了同样的口感，但是那个蒜香味我是用的大蒜粉作为代替的，然后还加上了这个香肠，对，广式腊肠，所以跟这个粤菜很呼应。这梦姐，我要提出请求，请我们下回再拍这个节目要备酒啊，要配酒才过瘾。要是避风塘这个鲷鱼，这个配啤酒，我也不在啤酒，我觉得配啤酒，啤酒我都无所谓，因为我喝二锅头和喝茅台都是一个味道。我们今天在说中餐影响世界了吗的时候，其实说的是这个饮食文化的输出吧，就是现在讲到这个中国向外输出的时候，它到底是一个产品类型的输出比较多，还是说文化也比较多？因为我在翠花身上看到的是文化已经很厉害，但是如果你到那个非洲去哈，它最厉害的是一个传音手机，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我有听说，对，好厉害，每十个人里面四个人用这个手机。然后它最人性化最贴心的一个功能是什么？它在前面加了一个灯，就是你自拍的时候，因为非洲人民嘛，你要自拍可能光线暗了影响，它不光是加美颜，它是给你加了一个能通过眼睛跟牙齿来定位，然后同时补光，就拍出来每个人都是巧克力色，好人性化，就感觉中国的这个产品输出在当地的这个设计好像都还蛮厉害的吧。这个的设计听起来它就是有专门真的去了解当地市场的需求。对对，那我觉得在饮食上面的话，就是我觉得也可以试着多了解对方的需求，而不是我们觉得要给外国人吃的就送出去。当然马老师觉得你自己开心就好，干嘛一定要文化输出，觉得让人家觉得你很厉害。但我觉得好东西还是想要分享的嘛，当人家觉得说中国文化就只有这个档次的时候，我会觉得这是他的损失，也是我的，我独乐乐不如众乐乐，我很希望能够把好的东西分享给大家。但是好东西也可以有碰撞，我觉得很多东西为什么就是中国人自己觉得认为外国人会喜欢，我就推出这个东西，这个是可以让我们品尝，对对对，然后问，多问我们或者沟通，其实还是缺乏沟通。我觉得现在越来越多的中国人到达海外生活，那也越来越多的外国人像翠花一样来到中国，真的深入中国的文化。我觉得有这样子的一群人以后，他就是最好的桥梁嘛，以后就是透过你们可以。那我真的很惭愧，我蛮无耻，我觉得越小外国人喜欢中国菜越好，不要来跟我抢，不要抢了吃贵，是不是？我在香港去中环那些米其林的好的中国餐馆啊，一个人头吃个2000块、3000块，基本上都是老外在吃哈，要么韩国人、日本人。我心里想，他们不来就好了，这样价格会低一点。我是这样想，你整天关心什么输出影响，真的我还是觉得说干我有什么事？自己吃好更重要，再多吃一点。黄梅曾经是佛教中禅宗的兴盛之地，位于湖北省最东端。今天是3月初一，5岁的梅一泽和外婆早早来到古塔寺，这里已经人头攒动。不过小朋友更关心接下来的。自家天台的小菜园充满自助的乐趣，今天家庭聚餐，外婆准备了新鲜的河鱼。完整剥离鱼皮，只留下中间的白净鱼肉。搅打成鱼泥后加盐，鱼肉中的肌原纤维开始溶解。不断摔打，蛋白质充分吸水，形成凝胶体，鱼糜的质地变得紧致而有弹性。此时，还需要另一个关键食材，它来自20公里外的独山镇。
别山南坡，日照充足，加上适宜的土壤，让这里出产的红薯拥有更高的淀粉含量。刨丝、过滤，经过沉淀晾晒，得到纯净的红薯淀粉，当地人称作苕粉。文阿姨在打好的鱼糜中加入一些苕粉，反复揉捏，水分进一步吸收。原本凝胶质地的鱼肉，延展性和韧性大大增强。衰揉15分钟，鱼肉糜已经化为可塑性极强的面团，完全看不到鱼的存在。反复滚动擀压，胶质丰富的鱼肉面团伸展成薄薄的面皮，厚度只有1毫米。放进蒸锅，距离美味又近了一步。哦，姐姐来了，姐姐来了。只需3分钟，受热后的蛋白链条形成紧密的网状结构，质地弹韧，折叠后拍打拉伸，切成3毫米宽的条状，黄梅人把它叫做鱼面。简单清蒸，加辣酱和一小勺猪油，瞬间被辛辣和汁香包裹。还可以有更复杂的做法，加腌辣椒和猪肉回锅，油润酸辣，只想大快朵颐。做鱼剩下的边角料也不会浪费，鱼皮包裹鱼骨，油煎后用汤汁焖炖，浓郁的香气扑面而来。我吃鱼面啊，他们做鱼面特别好吃。再挖一盆鲫鱼弹出来了，你看，我妈的，真的这个大，花了大半天时间，一条鱼变着花样上桌。许多黄梅人记忆里的童年，总是伴随着这些美好的味道。黄梅与安徽和江西交界，特殊的地理位置和圆融的文化，也让这里的食物充满温柔和包容的气质。味道醒目的芥菜与温和的米粉柔和，包裹馅料，蒸出圆润软和的粑粑。猪肉混合苕粉，反复捶打，淀粉在热汤中蒸发，口感柔顺。油豆皮包裹馅料，卷成小巧的襁褓，再煎出焦香的脆壳，是本地人的春卷。苕粉糊直接入锅煎炕，变成半透明的块状，质地油润软滑。
黄梅人对美好味道的理解大多离不开淀粉，不过他们最爱的淀粉制品还是鱼面。市区往东十多公里，来到下新，它曾经是黄梅最大的渔村，这里仍然保留着最原始的工艺。毛伟红家的作坊正在赶制雨季前最后一批鱼面。用刀背连续捶打鱼肉表面，刮下鱼糜。在这里，鱼负责提供鲜味，真正的主料还是本地的苕粉。赶压过程中提高苕粉的比例，同样上锅称制。和文阿姨家庭制作的版本不同，因为苕粉含量高，它有了半透明的色泽，质地也变得格外紧致 Q 弹。新鲜鱼面保质期短，通过晾晒干制的苕粉可以让它保存更长时间。这里的人们不再以捕鱼为生，但我们依然能看到过往生活的痕迹。鱼面作为一种手艺，同样延续了下来。晾晒两天，水分完全蒸发，但鱼肉本身的鲜美被完整保留。同时，部分脂肪氧化，产生淡淡的辣味。当地人也为干鱼面创造了更多烹饪的花样。直接油炸，鱼面在高温中迅速膨胀，金黄酥脆，是黄梅版的虾片。投入鸡汤，干鱼面蜷缩的身体重新舒展，气逐渐吸满汤汁，口感变得爽滑筋道，鱼肉和鸡汤的鲜美缠绕蔓延。质朴的鱼面蕴含着黄梅人吃鱼不见鱼的生活智慧，如今它也被带去远方，抚慰游子们的思乡之情。今天换你给我倒，我给你倒水，太绅士了。沈师傅，我们今天那个小盆景换成了高大上的面啦。对，我们今天要用到的食材吗？创意的食材全部在这里。哦，那两包就是从盒子里面拆出来的，是不是？康师傅 DIY 鲜熟煮面，很高大上，很期待。这挺有意思。嗯，而且我们今天的这些食物还有一个共性，大家可以一边看一边研究一下它们的共性是啥。对，就是那个相亲的时候没有办法。没有办法相亲的，没有办法相亲的食物。对对，为什么呀？因为别人深情地凝望着你的时候，发现你在啃一只脚，不美是吗？但是我反而觉得，越是相亲，越要吃吃起来有点麻烦和有点笨拙的食物。为什么呀？就比如说你像吃汉堡，然后脸上会容易沾到酱，然后男生就这样擦
他一下，你已经一见钟情了。对，然后如果你跟一个就是特别不喜欢的人，他来帮你擦，我肯定全身鸡皮疙瘩。那就是这个要有成本的，要有风险的嘛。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就吃起来有点麻烦的食物，或者是就需要对方辅助才能吃的食物，是一个很好的拉近距离的一个，就是拉近彼此亲密距离的一个方式。我相信餐桌是检验爱情的一个特别好的战场。比如说在两个人第一次去吃饭的时候，从这个点菜开始的好多习惯能验证这个人可不可交往。就是有一种是他特别特别的周到，就是你来他帮你拉椅子，点菜问你要吃什么，然后酒问你要喝什么，然后所有一切都很周到的时候，你会在想他是被谁已经培训的那么好了，他对你这样是不是太多了，心太多了。对对对，就像你这样的相亲他一定会失败的啊。是吗？对，因为你自己的戏太多了，就是周到了也不行，不周到也不行，然后忍不住会观察他。因为你去相亲的时候可不就是奔着一个目的嘛，终极目的就是这顿饭他如果变得有目的，你肯定就会忍不住加很多戏。对，但是那个我知道的，据我所知的，就是说大家其实相亲的他不太会挑菜吃，会看这个男人对服务员的态度，然后以及说点一个菜要花多少钱，是不是假大方或者是太抠门，是不是，就是这些。但是总体来说他的重点其实是在就是人和人之间，然后菜就是一个摆设，对不对？话题，反正如果是这样的菜上来，可能它真的就是摆设，因为你很难动手。但是你不觉得就是说，如果一个男的第一顿带你去吃这种，他可能真的是一个乐观，然后大条活泼可爱的，然后爱吃的，就是一个特别实在的，在生活中会让你就是很开心的人，会不会？也可能有这个几率吧，但是他也是拼几率嘛。反正我是遇过这种相亲的，然后到结账的时候他就看着我看了5秒钟，叹了一口气说这顿还是我来吧。我就行，下顿我来，后来就没有下顿了。所以我觉得可能是到这些吃以外的环节，然后会比较检验人品。你知道现在的人相亲已经是约在下午大概4:30左右去咖啡馆了，你知道吗？啊，是吗？因为这样的话，如果就是说我们用半个小时聊一下，如果我觉得我对你没什么兴趣，我连饭都不请你了，我就走了。然后如果我觉得聊下来 OK 的话，那到了点5点多钟的时候一看表，说那我们就去吃饭吧。对，所以就是说你要珍惜每一个还愿意带你出去吃饭的人。那比如第一次出来约会吃饭，你最不能接受对方带你去什么样的餐厅？自助啊。自助？我也是呀。第一次吃饭不能吃自助？那因为大家根本就说是相亲，然后我刚坐在这儿，哎，请问你，然后哦，等会儿我去拿一螃蟹，然后怎么着啊，寿司来了，你根本没有办法沟通的呀。那种呢，他带去地儿只是因为他有这儿的券，或者是有代餐券、代金券这种，不能忍，不能忍，不能忍。你干过这事吗？真是一直在旁边笑。没有，我没有相过亲。第二，我约会我们吃饭也都是我定地儿，所以啊，都是你定地儿。对对对对。那你有定那种就是对方不喜欢去的地方吗？还好，我老婆她对吃饭的要求比我宽容。然后有一次我订了一个餐厅，然后她觉得那挺好的，然后我们俩去吃，吃上了菜，几道菜以来，我一看，我说这个菜没有诚意，咱走吧。她就特别吃惊，说还有这样的，就是菜都上来了，然后一口不吃，把账结了，俩人走了。我最讨厌你这样的了。在相亲过程中，哦，不是相亲，我们俩谈恋爱的时候，但是也是约会的时候，我最不喜欢这样，就是说开始变得很，就是很挑剔，然后说，哎呀，这个也不好吃，那个也不好吃，就我不喜欢对方表现成这种很挑剔的样子，因为我会很尴尬。我是一个吃什么都很香的人，然后就对方说这个不好吃，这喂猪的，然后我就只好默默放下，我不吃了。因为我不太喜欢这种表现得很挑剔的人。对，我觉得这种人如果是一起去吃饭，刚好大厨在旁边，大厨也会觉得很不想服务你。不，我觉得是这样。沈师傅默默切菜，沈师傅并没有想要理我。听到了，听到了，对厨师的一个激励，一定要做好吃的菜给客人。陈实这样的还是少数，因为通常都是让女生来选餐厅的比较多哈。哦，是吗？真的，因为我开发就是找到新餐厅的途径和新的好吃的地方途径，基本上都是通过相亲，就是因为我不出门，然后我也不知道北京哪儿好吃，所以就比如说相亲，对方说，哎，这家好吃，我们去这家，然后吃的时候他告诉我这道菜好吃，我就默默记下来。哦，这样子。然后你觉得成功率有多少？就是他说好吃，餐馆的成功率还是挺高的，就是说对方说好吃，然后你觉得还 OK 的
真。对，这种一般餐馆的成功率还是挺高的，但是那个相亲的成功率基本上是零。但是就是通过这样的方式开发了很多觉得好吃的餐厅。哎，探店形式挺好的。对，我一直觉得餐厅是恋爱开始的地方。我们今天聊的是两个人能不能吃到一起去的问题。高品质风味源于信任，本节目又有一种信任叫家乐福的安心食品领导者家乐福赞助播出。万达广场就是城市中心，感谢万达广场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谢谢。陈师傅，咱们的创意料理今天是吃什么呀？今天做一道啊，就是用那个 DIY 鲜熟煮面做我们江南经常吃的葱油拌面。哇，好吃好吃。拿里面的高汤料包，做一个酸汤。哇，酸云贵川的酸汤。哇，葱油拌面配酸汤，配酸汤，这样搭配。那你刚刚还焯了虾呢。对啊，酸汤小海鲜。单单你以为单单给你吃个酸汤？我以为就是碗汤。里面放一点蛤蜊啊，放点虾，做一个酸汤，配一个葱油拌面。啊，对，沈师傅，对于厨师来讲，因为本身对于这个菜品的把握，可能你们就是专业的。那通常您跟太太出去吃饭的时候，谁点菜？一般呢，我太太还是比较依附我的，就是我去点。但是我要先要做好功课的，今天吃点什么东西，明天吃点，这像都有一个排片的一个计划。哇，真的是一样。那这也是我们做一个餐饮人啊，一个厨师的一种乐趣。今天期待一下您给我们的排片啊。 okay, 但是你看总有一方是顺从的，对吧？对，是我特别信任你，所以我听你的安排。我就真的要我定我就定我们家的旁边，就是因为我确实是不知道，而且我很愿意说别人带我去体验新的这个事物。就是我一直觉得，我一直有一个理论，就是说我觉得约会，比如说男生约女生成功率比较高的，其实不是说问那女孩你喜欢什么呀，我们一起去做女孩喜欢的事情，而是把女孩带到自己擅长和熟悉和自信的领域。我觉得这种相亲或者约会的成功率是很高的。比如说他喜欢打靶，喜欢射击，或者喜欢什么样的运动，然后让女孩邀请女孩去参与到她所擅长的事情当中，这种其实成功率会更高。但是我们现在可能很多以为是说就是顺着女孩的来，我陪你去购物，陪你去怎么样，但是我觉得这种一般成功率是很低的。哇，那我觉得谁跟你谈恋爱还挺幸福的，就是方舟特别高的那个参与感，就是很愿意去体验别人的那个，是吧？就是我之前不是看那个北京女子图鉴，然后她当时有一个画面，就是戚薇特别期待一个那个生日礼物，然后她那个男朋友说走，我今天带你去吃好的，然后去吃了北京当年很著名的一个自助餐厅，然后进门以后就拿出来一个就是怎么吃垮自助餐厅的攻略，然后就跟他讲哪个要怎么怎么吃，哪个要怎么怎么吃，然后很大一盘出来说不行了，我们要去买个胃药，然后那个很好啊，就不是他想要的东西，又学到了一招嘛。其实我觉得真的心态好棒，我到老学到老学到老，你不觉得吗？多个前男友多条路，我一直觉得就是我之前跟好多人聊，其实也是就是说好多情感体验其实是你获得新体验和获得新技能的一种方式，你就心态应该更开放，应该当做人类学的这个一种样本去来看。你是抱着这个研究的态度在？没有，就是我会觉得人是因为分成主导型的和被动型的，就是主导型的人一定是主动提出来我要去哪家，以及说拿过菜单我要点菜的。你看那个点菜你能看出来，就是你让他点，有的人是怎么都不会点的，但是有的人会，就是我来做主了，就是是这样。那他肯定是一个愿意，就是他是被动的，愿意被别人引导的。因为我的工作可能接触餐厅的机会比较多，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也觉得吃到一块特重要，是可能我觉得这个人不错，那我就带你去了一个我自己觉得非常好的餐厅。对，珍藏餐厅。对，然后他吃完了觉得啊就这样，就还挺难过啊，就很难过。我之前一个这交往对象的珍藏餐厅是吉野家，然后所以就非常崩溃。后来连续一周吧，每天晚上吃吉野家，我就最后真的是有点受不了。就是包容度再大，也想要换换新口味。对，就再体谅，也觉得这样不能过。这个还蛮厉害的。好像之前有分吧，说这个亲密关系到了什么程度，就应该匹配什么样的食物。对，网上有流行这么一种分法。先是五分就是吃日料，然后五分熟的时候，五分熟吃日料，然后七分熟吃什么，反正十分熟说的是吃火锅，吃火锅变成十分熟。我也没有啊，因为我们在讲那个还不算十分熟的，如果熟透了应该是吃可以互相毫无障碍的吃对方剩的东西。
对对，像我你看我们出去玩，然后夫妻档都是这样说啊，别费劲了，我们俩用一个杯子就行。哦，或者是说那个我想吃这个，但是我吃不了，然后老公就说没事你点吧，剩的我吃。这是亲密的最高境界。对，就互相的能什么吃一些这样的，可以分享食物。是真的吃不到一起就过不到一起吗？不会、啊、对你来说、啊、我觉得有，就是这点我特别的，我觉得大家为什么就是说一定要强调说一个伴侣之间一定要吃到一起，哇，很重要。我不会啊，因为现在已经不是当年了，说你一顿饭只能一个菜两个菜，就是各吃各的可以啊。就还是不能彼此体会到那同一碗食物能给你带来的快乐。但是你那么深厚的感情一定要通过一碗饭和一碗面来表达。但因为吃在他的生命当中很重要，我觉得是占了很大一块。你觉得这个东西没法分享？我觉得这个就跟所有婚姻里面的所有关系是一样的。首先你们俩一定有交集，对不对？就是说你肯定有你们俩同时爱吃的东西，那么然后这个东西大家可以尽情的分享，然后另一部分有一些你绝对不碰的和他绝对不碰的，那是属于大家自己保有自己的空间。你到最后这个关系里面，可能我叫别人叫另一半嘛，他不会是另一个，那就代表说你这个边界其实是比较模糊的。那么在这个相处的过程当中，一日三餐，你后面的可能几十年你就面对这个人，所以吃饭就能吃在一起就变得特别重要。我觉得不会不会，首先你那个随着年纪增长，你吃饭的食欲和饭量都是下降的，另外你有别的乐趣，你不可能要求一对情侣夫妻在一个关系里面对所有事情的看法是一致的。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因为我以前就是跟一个心理医生做项目，这个心理医生就是说，他说夫妻之间打架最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怎么就不能听我的。那么我觉得这是爱情里边的一种法西斯。不是，我觉得从人类学角度来聊聊这个问题，就这吃东西，刚才庄老师讲的，我觉得两个点特别重要，吃东西变为了一种象征，然后这种象征去泛化到两个人的亲密关系中间去，它象征什么呢？从以前人的发展过程中间，吃是特别重要的一个事情，因为它决定了我们的生存，所以我们一起吃一个东西，说明咱们俩是自己人。咱们一起吃的时候，因为这个食物是很稀缺的，我们吃的越多，说明我越把你当自己人，这个关系就越亲密。包括原来的巫术也是这样的，就是你吃把这个东西吃进去，就会获得这样的能量。他把这种东西，这是一个象征。那亲密关系的象征通过食物来表达。然后现在社会，咱们把吃这件事情泛化到两个人的关系中间的时候，就会出现问题。就是如果我们俩不吃这个东西，我吃的特别喜欢吃这种东西，你特别不喜欢吃，那我就会默认为我喜欢的东西你有可能或者是很大的几率不喜欢，那就会形成这么一个观点。对，最后就变成了千言万语，变成了你不爱我。对，就变成你不爱我了。这我觉得还涉及到一个比例问题，就是比如说因为吃在我的整个的兴趣爱好当中是占，或者它带给我的满足感是非常少的一块，但是我有遇到人，他真的就是吃东西对他来说特别重要，他从早上一醒就想就开始想今天要吃什么，所以当我没有办法去分享这种情感的时候，其实就连带着我没有办法去欣赏到他自己他觉得最有价值和最有魅力的部分。因为他最后他觉得他自己最有价值和最有魅力的部分是对食物的审美，那这个东西可能就没有办法造成一种相互的吸引，因为他身上那部分是吸引不到我的。所以我觉得两个人不只是说吃的东西有没有相互喜欢，还包括这个比例问题，口欲期不一样就产生分歧了。这个就是说吃到一起这个事情，我听你们讲，我突然意识到这个问题有点严重。因为我自己刚才我在听到这个标题的时候说，那各吃各的就好了嘛。然后我现在发现就像你说的，它被上升成了一个特别重大的，然后还要求思想的统一，现在就很可怕的。从审美上升到，对，因为就是这样的话你照镜子就好了嘛，为什么还要找一个伴侣？因为还是会孤单呀，自己跟自己对答多可怜呀。今天我吃得好吗？我吃得挺好的。对啊，就可以了。孤单是人的一种自恋。对，在跟自己对话。没有人比你自己更迫切的想要了解自己，也没有人比你自己更喜欢自己。所以人星座呀，算命啊，这都是想要了解自己。哎，那要是按你这种说法的话，你找一个另一半，我觉得应该是趋同的话会比较容易相处，因为如果你们在某一些方面都很像，
那就代表说你们可能会出现矛盾的点会少。不会，那比如说吃到一起出现的矛盾就是死结啊，没有办法解决了。对，因为大家非常了解对方的底层逻辑，就是出手就是最狠的。而且你们两个人会变得越来越狭隘，就是你们生活在一个非常狭隘的价值观里。哎，我好讨厌他，我也好讨厌的。然后到最后你们俩就变成人群当中最讨厌的两个人。他们不就是这么说的吗？说维持亲密关系的那个核心就是你们要有共同恨的人，然后每次你说起这个人的时候，你就能觉得我们两个是在一起的。对，但是这个东西我觉得是一种非常底线的一种价值观。那我觉得更多的在两性关系当中，其实你更希望对方去拓宽你的边界，就是说你会觉得哎，这个东西也挺有意思，那东西也挺有意思。因为个人的生活经验总是有限的，就世界上有很多广泛的美你是体会不到的。然后另外一个，你爱对方，所以你愿意对方带你去经历和体会这些。我觉得这个拓宽边界比我们俩就躲在屋里然后生活的世界越来越小，我觉得这个要重要。不是，一个好的关系一定是有创造力的。对，我觉得的趋同是两个已知的人共同去面对一个方向。那么趋同是代表说你们两个的根本方向可能是一致的。你像那会儿看那个革命之路，就是那个里奥纳多跟凯特温斯莱特演的那部片，就是你没有到很深入的两人关系的时候看不懂，我觉得那片可烦了。但是后面隔了几年再翻回来看的时候，发现就是从本质上他们两个的目标就是两个方向，两个完全不同的人。然后到最后他们纠结的那个问题，他们不是在沟通，就是要你要彼此说服对方到自己的那个方向去，然后就变成无休无止的争吵。那个是因为两个那个差异个性太厉害，就没有一个方向。那你那个就很完蛋。对人存在感的逻辑是趋同的，但是对人生怎么样走、怎么样多样化的这个路径选择是多样的。对，你是这个说的是那个方法论。对。其实我觉得就是两个趋同的人，还有一个问题会很苛刻，就是我为什么我会喜欢比较互补的关系，就是真的很有意思的，人对自己不能拥有的东西格外向往。就是在这个事情他非常的宽容，就是说你会听到很多姑娘说大胸姑娘很苦恼，说我羡慕你们胸小的没有姑娘会跟我这么说然后但是那个小胸姑娘就说哎呀我多羡慕你大胸啊，对吧？然后个子也是说哎呀那个我太矮了，高大的就会说你看我那个那么高，对吧？我想小鸟依人。然后小的就会说哎呀我想大模。就是人总是对自己没有的东西格外的在意并且追求。那么就是说在这个人的身上你看到了，就是说我不可能实现的，我不可能成为的，但是就是最后我跟他互补了，我拥有他了，对吧？就是说要求的就是某个意义上的所谓另一半的圆满，就是说他是我不能实现的那部分。那么就是说如果趋同了的话，两个人就像他说的在那一起嘛，啊大胸真丑，平胸真丑，就两个人生活的世界很狭隘。比如像我，他会很苛刻。对对对，像我择偶，我就是喜欢没文化的，我就是唯一的标准，我就是喜欢没文化的啊。你这就没有到不识字的程度啊，但是就你的没文化的这个现实，其实因为我有啊对，就是也不是说因为我有，就是因为这个东西对我来说不神秘，就有文化这个东西它没法吸引我。我知道哎呀就那么回事儿。那对方什么品质是你最容易就把你击中的？有江湖气，就是说是那种喝大口喝酒，然后这个就社会或者说社会化程度高吧，对，社会人，就是他这种互补，就是一个负责沉思，一个负责执行。但是如果生活习惯特别不同，因为比如说你很社会的话，可能他半夜了才回来，然后要拉着你聊天，然后没问题，他们都住对门了，我也不开门。没有，其实就是关键在于说他是让那个吸引我的地方，那个 sparkling 的部分，然后是大于说我所做的妥协。但是我妈老说你不要那么挑，因为你最后嫁给谁都后悔。就是因为这种崇拜和对方对你的吸引，我觉得他也是有一个时间期限的。就是你嫁给了那个你最爱的男人，然后你就会看着他从翩翩公子变成了一个醒着抠脚睡着打呼的臭男人。不会，因为人是动态的，就是人在情感关系当中也是不断变化的。好的情感关系就真的会把彼此变成更好的人，就是不是说你那个，当然这个也在于谈了恋爱之后，不是说你要指着一开始的那个承诺，你就说哎呀这个说爱我一辈子就爱我一辈子，所以我成什么样都得爱我一辈子。那我觉得在恋爱
过程中，那两性关系中人也要不断的变化或者是进化，那很多是通过彼此的促进去实现的。我觉得很多人在那个有了亲密关系之后，你刚刚不说变成更好的人吗？我觉得他反而是会松弛下来，然后把一些本身不怎么暴露的那个习惯给暴露出来。那如果你要维持一个两个人往更好的方向去，你会在意这些生活细节，比如说不能暴露的这些自己的习惯吗？我自己会，就是还是会在男朋友面前，哪怕交往很长时间，也会就是稍微作一点，也不要作，就是就没有那么放肆，就四仰八叉的或者是干嘛的，我不太会。我觉得在爱当中有一点点不安全感还是好的，就是有一点点说啊，可能对方会因为什么不爱我，或者有我可能会因为什么配不上对方，当然它不能是变成这个爱当中占很大比重，但我觉得有一点点的不安全感是好的。就是说你完全的在，因为尊重，我觉得两个人都尊重和相爱，但不意味着一种懈怠，就是一种指着当初的承诺过活。那我觉得一点点的不安全感其实还是一个自我促进的一种方式。我已经被听懵了，你是听女生聊天觉得可有趣儿，但是他们肯定不喜欢那个四仰八叉的女的。我也不会，还不好意思承认他不喜欢，还被骂直男癌。你结婚几年了？我12年结婚。哦，六年。对，快7年了。现在那个，比如说你上厕所你关门吗？什么？你上厕所你关门吗？会，就但是不会锁。对，就是这个基本的亲密关系里边的这一点，我觉得有个理论可以很好的解释嘛，就是戈夫曼讲到一个叫拟剧理论，叫戏剧化理论。任何人都希望成自己现在的表现是符合自己对自己印象定位需求的。什么意思？就是我在你们的面前，我需要表现出一个，有教养的男士的这个样子来。那我可能对我的所有行为方面都会进行管理。同样，在亲密关系里，我认为可以把我率真的一面或者自然的一面呈现出来。那么这一面有可能是四仰八叉，但有可能就是我在家我真诚的一面，就是，也还是挺有纪律的，也有这种可能，只不过是行为的表现方式不一样。但是你的态度都是遵循这么一个理论，我觉得。都是你在对别人，我对自己的形象进行自我管理的这么一个过程。哎，那你在你太太心目当中或者眼里最有魅力的时刻是什么？做饭的时候呀。啊，是吧，沈师傅？我现在很认真的做饭。对。哇，这个葱油面是已经要摆好了吗？哎，马上就好了。看着好像。他们就说检验亲密关系还有一招，就是按沈师傅的这个做法，就是去炸葱油。你要是恨一个人，就让他去炸葱油，那个味道入进去哦，一个星期你闻你指甲缝里面都是葱油味。你要是爱一个人，你就为他去炸葱油，这个牺牲老大了。就是两个人在这个亲密关系当中，我不知道方舟，你应该是属于能牺牲的那种。对，我之前有经历过这种就交往的对象说给我做带鱼，就他交往女生可能第一步是做红烧肉，然后第二步做什么卤肉饭，然后他就随着感情的深入，他做菜越来越复杂，最后最高级别是做带鱼。他说没有女生尝过我的带鱼，你这样就是还挺，就是他自己觉得这是一个标准，也是为对方的这个牺牲和服务的程度嘛。你开心就不觉得这个是牺牲，但是有很多我们看到的到最后的这个婚姻关系里面，总是会有说我为了让你怎么怎么样而我去怎么怎么样了。这就是因为刚开始你们一开始的想法就不正确呀，就觉得两方面非要一致啊，就是说我想吃你想吃出去吃啊，求同干嘛非要我来做呢，对吧？就是大家老板任何一件小事细节都上升到了爱和不爱，对和错。对，那我开始正确的这个恋爱观点到底应该怎么样啊？正确的恋爱关系，你先把自己塞勾当，然后你做的那一切都让自己开心，然后力所能及的情况下对方开心一点。对，而且我挺不喜欢那种按照某种标准去一级一级的去检验自己的伴侣，你做到什么就是真的爱我，你不喜欢吃什么你还硬要陪我吃就证明你爱我，就挺好的，因为检验到最后全跑了。人性永远经不起考验。对，经不起考验。对，经不起考验。我也不喜欢这种检验的方式，而且我觉得好多牺牲是在于你本身两个人感情好的时候做这牺牲，你其实你本身是开心的，但后来是因为感情不好了，你开始讨账，说我当初为了你怎么怎么样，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没有意义的。我也最烦这个，对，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变量嘛，你不能用当初的你们的状态去衡量现在的状态。沈师傅这边是不是太好了？可以啊，哇，好快啊，好棒，太开心了，我帮你端来，投去了渴望的眼神。哎，你有没有碰到过那种哇，这个太美了，南方北方给我情侣，比如一个每天必须吃米饭和一个必须吃面的。
没有，我都是吃米饭，我没加过。大家来看一下我们沈师傅用康师傅的 DIY 鲜蔬煮面给我们做的一个非常高级的面条料理。欢迎，我可以拍个照吗？欢迎品尝。太可以拍了，那么美，不拍照浪费了。我们一会儿等着盗图啊。这颜色太美妙了，看着。好香，然后葱油面也特别香。葱油面呢，就是葱油拌面，就是一个是用好的酱汁把它捞面一样啊，因为有油在里面，炸的那个新鲜的葱，对吧？然后呢，就是配上了那个酸汤，就是拿那个高汤料包，感觉我们做了配了，我配了一点贵州的那个咖喱酸汤的搭配啊，开胃，因为面比较干。如果配一个好喝一点的汤啊，配合就会生津，哎，好一点。我相信你应该吃得惯。这个跟主题的关系是什么？主题就是因为什么？就是我们今天不是大家吃到一起吗？对，就是我感觉家人在一起，能吃到一起的，实际上面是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食材。而且用 DIY 鲜蔬煮面，我们可以把不同的菜品根据自己的思路把它结合在一起。这个面的口感挺好，好 Q 弹啊，特别爽滑，而且它因为不是油炸的，它蛮健康。关键是不是油炸的？这个汤是用这个面里面的调料包做的。对，高汤料包那个。太有才华了，以后我也要这样，就把那个囤一点。所以叫 DIY 鲜蔬煮面，对吧？对。所以按照你刚才的那个说法，今天沈师傅牺牲重大，他给我们熬了葱油。对，这件事情证明了他爱我们。黑甲。对。这面条我觉得可以给小朋友吃，它健康，很 Q 弹，煮在汤里面或者这样干拌都特别好。哇，这个汤里面料太足了吧？这是的，这是真爱才做的汤呀，沈师傅。这汤这么着拿出去卖，亏本的。还放了木姜子油，是不是？太专业。香茅，有一点木姜子油。贵州风味，贵州风味，对吧？太专业了。为什么说吃到一块很重要？就是如果他给我辛辛苦苦做了个饭，然后我能懂，你知道，就是在两个人之前有经历过那种，不是我啊，就朋友男生辛辛苦苦做了一桌，然后女生就很沉默的吃完，男的就哭了。我知道，我也经历过，有一个男孩子当时追一个北京姑娘，千里迢迢的背了各种广东土特产，然后跑到北京来，然后找了一个能做饭的公寓给他做了一桌子菜，然后你要广东菜潮州菜多好吃呀， 对不对？然后姑娘就看了一下，然后算了，不吃了。对，最后也没有在一起吧？没有，因为就真的就是不喜欢这个人嘛。所以喜欢这个人，然后又能吃到一起去，我就觉得这样的缘分就已经没有。方舟刚才说的特别对，他说这个是感情是动态的，然后是有变量的。就像那个，如果你们两个真的互相喜欢呢，然后比如说这里边有什么呀，然后这个做饭的男生就会给你讲，然后你也会慢慢的你也懂了呀，对吧？然后我周围有很多女朋友，她们对酒和对美食的这种熟悉了解，前男友都是跟男朋友一起吃饭啊什么的，尤其是酒。原来前男友是一个宝藏，是吧？对呀，真的是，就是新进能 get 的一个特别好的方式，但是不要因为馋就随便乱加。我觉得你好像有这个风险。我不是，现在我很难，是因为什么？很挑剔，就是因为我觉得美食征服不了，是吧？对，就是吃饭这个事情上，女生好像会讲究的更多一点。比如说新开一个什么餐厅，说我们去试试吧，通常都是女生去。像陈实这样的是少数，所以如果你能遇到一个特别懂吃，然后他还愿意为你洗手做羹汤，哇，那肯定嫁呀。我就不行。但是你一个吃外卖的人，随便给你煮面，你就直接就嫁了。判断在这里了，就是吃得了外卖，然后同时好的东西也会鉴别。就是所以说，就向上兼容比向下兼容重要。我经常是不能欣赏的那一个，就是别人带吃特别好的啊，啥呀？什么？讲没有你学习性的嘛，所以要跟你讲呀。就是说这个东西为什么好吃？我们这个猪来自于哪里哪里？但你这说多了会很烦。快感来源不一样。口腹之欲不是你获得幸福感的最重要的来源，可能心知对你的mind 的这种刺激更加重要。或者我学了两课，我觉得好可以出师了，拜拜。崇山村乍暖还寒。我都不吃哈，太累了。
还期待。毋庸置疑，郑永生夫妇是村里最忙碌的人，依赖妻子饶双娥的一手好厨艺，老两口经营的农家乐生意火爆。人家都说我这个豆腐好吃了，水最好，豆汁也好。这个我们是白火烙豆腐。加上这个说豆腐汽水一般还可以。豆腐不是什么稀罕食材，村里的流动菜饭每天都有售卖，但老两口还是坚持手工制作。食客慕名到访，是为了品尝一道当地美食，没有手工豆腐的加入，美食便没了灵魂。阳山吊锅，阳山原住民自创的特色美食，在一口铁锅中堆叠十种农家土菜，寓意十全十美，其中豆腐制品就达三种之多。以排骨汤为汤底，浸润着满满当当的食材，在柴火热烈的加持下，整锅的鲜香被催发得淋漓尽致。点大蒜哈，那那这不应该咱那都有偏暖的，嗯。崇山村是上饶灵山腹地的一个小山村，四面峰峦耸立，山多地狭，村民只在屋前屋后种些时令蔬菜，偶尔上山采些野菜山珍，足够自给自足。零星的农忙，村民有更多的闲暇可以随意打发。郑永生左手有残疾，妻子饶双娥身体羸弱，两人本不必老来创业。没办法了，还有一个大个儿子，他在富当镇呢。他在杭州买了房子，首付1100多万。他就他一个人，还有四个老的，是吧？我能够分担他们，就当他分担一下。父母总是为子女操心，却不愿多关心自己一分。自从开了农家乐，老两口总是在为各种食材忙碌。像今天这个豆腐呢，不会做得太老，也不要太嫩，是比较标准。新鲜制作的嫩豆腐切成方块，油煎炸，豆腐急速脱水，内里产生气泡，蓝多汁，外皮金黄，焦香酥脆。油豆腐无味而辣百味，和白菜一起炒，清爽甜淡。与五花肉一起焖煮，肉香浓郁。春季配上一把野水芹，脆嫩的油豆腐被水芹独特的青草香气裹挟，带来满口的愉悦。虽说豆腐百搭，与多数配菜而言只是锦上添花，但对阳山吊锅来说却是滋味的核心。阳山吊锅的发源地因朝东向阳而得名，山高多风，气候湿冷，秋冬时节农家菜刚端上桌就没了热气。阳山村民索性架起吊锅，荤素食材一锅煮。吊锅就在这种饱含生存境况的无奈又富于生活情趣的环境中诞生了。由于交通闭塞，如今阳山村只剩六位老人留守。年轻人的搬离，这个近乎与世隔绝的山村已经很难见到吊锅飘香、围炉夜话的情景了。
山底冷冷清清，山下却热热闹闹。吊锅给这份热闹带来了主题。吊锅所用食材中，豆腐是当之无愧的主角。白豆腐简单煎炸，铺在底层，可以充分吸收咸排骨的肉香。豆腐皮和冬笋、莴苣、胡萝卜清炒，增加蔬菜口感的层次。油豆腐围着锅圈点缀，既为了美观，也能喝饱表层的油脂。腌排骨汤豪气的加入，整锅的蔬香被肉香包裹，上层用金黄的荷包蛋铺盖，用大蒜红椒点醒，令人食欲大开的吊锅就可以迎接饕餮了。感觉比较好吃，然后风俗特色比较明显。好吃啊，是吧？很好吃，很有特色，关键外观还比较漂亮。阳山吊锅真好吃。我奶奶性格不好的，一个盒不是不好，他是一个手足的，我一个手足的，坐一起就斗嘴。他他喜欢骂人。你要惹我，一惹我，我这脾气就可以。他这个心态很酸。他这个人好坏得很呢。山里人为人朴实直爽，对美食竟如此热情张扬。起早贪黑，刚好忙完，一停下来，心事袭来。我儿子带网贷，带网贷呢，他那个自尊心很强，又不给我家里讲，不依赖我们父母，他自己就好像这个承受力太低了，后面他就用那个二氧化碳自杀。我当时听到消息，我都自己都想跟他去，因为我最疼这个两个儿子的，我做来做去也是为两个小孩，两个儿子。我两个儿子都不为我要钱。我这样跟他说，我不管你在外面赚的钱没赚到钱，如果外面遇到什么困难，不管什么困难，你跟我妈妈说，我什么困难我都帮你解决了去。从我儿子去了这个市以后，他的身体就差好了，这个烧饭的也慢一点，每天都会想到他，我是每小时想到他。我就劝他，还有一个大儿子，还有这个孙子，看到这两个，你不要把身体搞坏了，影响他，给他加施加压力。加油！那我大儿子他经常把那个视频，今天又发了那个视频哈，让我老婆开心一点。大儿子常年在外奔波，不能常伴父母，只能通过发视频的方式让父母感受天伦之乐。因为我喜欢吃吧。忙碌对郑永生夫妇而言，是为了有选择的遗忘，更是对儿孙的责任和希望。人的脆弱和坚强都超乎自己的想象，有时我们可能脆弱的一句话就泪流满面，有时也发现自己咬着牙走了很长的路。山民受垂直地理的局限，
每一份获得都会比平原地区的人们更为艰辛。这不仅造就了他们坚毅的品质，也让他们更热爱生活，一如向风挺立的阳山，向阳而生。今天我们这个饭桌很特别，因为是高仿版的飞机餐。看出来了，刚说椅子好，马上这个餐食就餐食水平下降了，对，下降了很多。不，我向您保证，一定比飞机上的好吃。今天我们可以先拆拆看，哪些都是你们曾经在飞机上面遭遇过的。我能不吃吗？我看见你就够了。我们这期聊这个旅途，你说说飞机餐这么有代表性的一个，哎呀，确实拿起来就想放下呀，对真是。但是这个看起来其实还是比飞机上的要精致了很多，这个面也不错。哎，还可以吗？只能说一说呀。看你的拿，试试看嘛。抱着一种科学严谨态度，毕竟我们是一个实验室呢，对不对？其实确实比飞机餐好吃的。是吗？您挑的是哪一份啊？鸡肉。如果一定要挑的话，我就挑这个吧。他们说飞机餐有一个那个小定律，是1970几年一个法国大厨说的，说一定要吃柔软的炖菜，要吃汁儿多的，越湿润越好，像米呀、面呀这种的都容易难吃。这是一个迷思，就是飞机餐它为什么这么不好吃？因为好多的这个说研究飞机餐的请的那些厨师啊，研究菜单的都还挺有名的呢。这个问题到底是为什么？这个有三方面的原因。第一方面呢，是我们的这个味觉系统，在高空中气压低，它的那个对于那些风味的体验能力会降低。哦，就说同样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在那高空上尝的时候，它没有那么甜，没有那么香了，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吃饭的时候特别安静，灯光又好，也没有什么杂音，我们吃起来会比较舒服。但是你看飞机上的话，人特别多，空气又不好，然后呢飞机飞起来是一直有那个嗡嗡嗡那种嘈杂声的，让你的耳朵其实很不舒服的。对，在这种情况下，同样的食物同样会影响你对食物的判断。当然第三点是食物本身了，因为我们知道，你看他这个说做成飞机餐了，但是你想真正的飞机餐是什么？它首先要特别充分的加热，是，然后要降温，对，降下去之后在飞机上要重新热一遍，这个东西相当于隔夜菜了嘛，就做了一遍的，就只热二道的时候，它怎么都会破坏它那个食物的那种说风味和口感，所以说它这整个的这三方面的因素加起来，它就是你在我们这儿没法重复它那个难吃。哎，但负责任的说，咱们今天的这个飞机餐确实是，就是我在飞机餐里吃的经济餐，经济舱里面的算是好吃的了。第一是因为我们在地上在吃，对。第二，我们吃的其实是小炒，而且它起码不是大锅菜，对，它起码食材还是比较新鲜的。就为了弥补你们的这个遗憾，于荣新老师是给大家加了鸡腿，是吗？对。这两个鸡腿不一样吗？不一样吗？不一样。我们要比较一下这两种鸡腿。那我就一个加一个，好吧？对。小木老师也一样加一个吧，你吃、哦、一样吃一口，我们抱着科学严谨的态度。吃肉的、哦、啊，您不吃肉啊？我不吃肉的，怪不得这么瘦。刘老师尝了吗？尝了，我尝了。就是这个盘子似乎更香一些，然后这个呢，啊，那我好像酱味更重一些。我这两个拿到碗里，我不知道啊，因为我本来不是美食家。我分出来有一个的肉特别柴紧。其实这个是一个实验，就这两个鸡腿呢。这边这个我们就是按平常烹饪的方式，怎么煮，煮到什么时候好了，对，拿出来了。那个呢，就我们想模拟一下这个坐飞机餐啊，坐高铁盒饭这种，它需要比较充分的加热，所以就我们用高压锅加热时间比较长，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的时候那个口感啊，就我们说有嚼头，有筋道，口感还比较好，比较香。而那个呢，它就很软，对，很软烂了，因为它要保证安全，它就要保证说我这个彻底杀菌。彻底杀菌，那么就是加热时间就要长。像这个肉呢，因为这个肉纤维中间有很多那个我们叫弹性蛋白啊、胶原蛋白啊，它就产生那个筋道的那个口感。你加热时间太长以后，这些东西就分解了，它就变得软烂了。我们尝起来香的那种风味的物质啊，你时间长了以后它是要挥发的，然后就比较少了。你想，如果说这个东西到了飞机上，它还要再加热一次啊，
所以说这个东西就不是人家厨师不努力啊，是确实这个环境决定了只能这样。所以今天我们红星大厨其实压力特别大，因为我们第一次把嘉宾请来，然后到最后是吃这个飞机餐，但是我们的主题又是要说这个旅途的温度，它又确实是带有一个移动性质的一个餐食。对，所以我特别好奇你今天会给我们准备什么。其实如果说以旅途为主题的话，我觉得可以想得到应该就是时尚便当。时尚便当，时尚便当，因为我们多数台湾人我们在坐火车的时候其实很期待在火车上吃便当的。对，然后时尚是其实是台湾东部的一个县城。对，然后它的米其实很有名，甚至它会外销到日本去，因为其实你知道那个日本人对米是很挑剔的。所以这个便当我觉得是可以给各位期待的。是不是它出来那个样子还特别美的那种？必须的，因为连它装的那个盒子都很特别。哇，对，我们今天的这一期那么多的飞机餐在现场，说的是旅途的温度，高品质的风味源于信任。本节目由有一种信任叫家乐福的安心食品领导者家乐福赞助播出。各位有没有吃过好吃的飞机餐？觉得这个还真的挺不错，超过自己想象的。那当然，我现在讲日航，因为我这次来就是坐的日航。如果是跟另外一个国家的商务舱比起来，一个是它的选择的酒类啊，或是那个合适，还是洋餐，我们叫洋餐，这两种你选择合适的时候，哎呀，真漂亮，所以精致到这样。但其实普通的就是我们叫比基尼斯啊，经济舱，经济舱的时候他也给你选择，那不是现在已经不是这样了，一个纸盒子这样解开的，它也是一个也是个方方的东西，虽然不垫那个桌布，所以也没有桌布，那你看你哪个航空公司？知道真相，我眼泪掉下来。不是航空餐不好吃，是我们没有到好吃的那一层，是吧？对，这个很重要的一部分就是那个成本的原因。对，因为就是航空餐到底多少钱，它肯定是行业秘密，它不会说。但是他们有一个那个粗略的计算啊，就是平均下来每一份航空餐可能是20到25块钱的一个成本。我觉得这个成本的因素啊，还是另一个，就是说，毕竟对航空公司来说。我希望的是我在这个票价上我吸引更多的这个客人，而吸引更多的客人其实什么，票价是一方面，飞机的舒适程度、准点率啊，各种乱七八糟的服务，其实这个飞机餐在中间怎么样只是一个非常小的因素，可能很多人他就没有期望，说你有没有吃的都无所谓，只要你这飞机能够准时到你准点，然后你机票便宜，我就买你的了。所以很多航空公司可能对飞机餐并不是那么特别的在意。你像现在的美国的航空公司，国内的基本上连吃的都没有了。没错没错，对，这点我倒是有感受，因为他完全不在乎，没你们这么深入的研究，但是我只能说作为一个常坐飞机的人，我的一些基本的感受，你说好吃的真不是说在飞机上确实很难吃到特别让你觉得难忘的这种美食，但是我大概比较了一下，我发现了一个挺好玩的事儿。一个呢就是在国内，比如说那种加热的烧饼啊，或者是那种地方美食，就是比如说你在云南啊，或者四川呢、或者某些地方，那种有的时候反而是那种小支线的飞机上的那个东西更好吃一些。然后呢加个什么鸡蛋呀、什么，它跟下边的这个东西基本上差别不大啊。你吃了以后你觉得还挺好。您坐过川航的飞机吗？对啊，就是啊，川航的上面是有那个担担面跟麻辣烫的。偶尔呢再给你来点什么榨菜、什么丝啊、老干妈啊什么，再那个稍微调剂一下，你觉得就吃着还挺好吃的。但是你知道吗，我发现是越想给你做成大餐样子的哈，确实越难吃。我倒是很少坐中国的飞机啊，因为很少回来嘛。但我有次坐过一次深航，我觉得这个飞机餐不仅是一个饭盒的问题。公务舱吧？没有，普通舱，它也是一样的这个饭盒出来。我觉得还有一种服务的东西，他就拿了一瓶小辣椒酱，他就问你要吃辣椒的，对，这一下我就完全对深航，我就下次我还要坐这个飞机。我觉得是一种体贴。加上他们的就像你笑得那么灿烂，是从心底里面笑。空服人员的这个态度，先生，你要不要加点这个？说你觉得特别好心情，我就觉得我现在坐了公务舱一样的感觉。
对，是就是说这个姑娘已经长成这样了，化化妆可能感觉更好一些。啊，如果化完妆还能对你微笑，没错，那就更好了。哎呀，还有点东西加给你，红颜色。哎呦，哎，之前那个民航出了一个什么旅客的服务评测呀，就说哪一家航空公司的那个飞机餐是最好吃的。他们做了一个那个统计，前三名啊，第一名是全日空，第二名是阿联酋，第三名是新加坡，然后第四名、第五名都是韩国的，就大韩和什么韩亚，反正前五名里面都是我们没怎么做过的，就一个国内的都没有。对，其实亚洲的还占了多数。对，因为我只是做过美国的航空公司比较多，中国的航空公司比较多，我觉得相对来说中国的航空公司比美国的就好多了。啊，是吗？对，是的，是的。对，像我小孩他们从美国回来嘛，嗯，上一次回来就是我给他买的国内的航空公司的机票，嗯，这次是一个买个美国航空公司，他就跟我说那个饭又不好吃，空姐的服务态度还不好，啊，我说但是因为今年他们卖的票便宜。各位会因为飞机餐来选择航空公司吗？对，我不知道，就是这个，我是这样的，因为我刚刚听到我新航我也做。嗯，新航好吃吗？好吃，它有咖喱的，有一些，可能像肉骨茶的这种味道，然后大韩我也做。对，我是那种会因为飞机餐来选择航空公司的。我会，我会，如果我自己出钱，坐普通舱的话，我一定会，就是那我宁肯可能稍微贵一点，但我觉得它首先是有服务，而且它有选择。他们就老说嘛，买一张那个川航的饭票，上去吃饭来着。今天咱们说旅途，就把这个海陆空都讲一下。好，我爸妈他们现在出去旅行，大部分选的游轮，觉得特别好。特别适合老人家，就是它上面餐厅的选择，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是的，是的。老跟我说这个自助餐不要钱呀，上去了之后随便吃，你什么时候去它都有啊，很丰富啊。是不是游轮的饭就要比那个航空，因为就不涉及到说那个什么高温高压了嘛，对吧？它上面是有后厨可以做的吧？我没有上过游轮啊，但是我感觉因为它大嘛，游轮确确实实是因为带厨师上去。对啊，他就是他每顿饭其实都是新鲜做出来的，他不会是按照这个就是飞机的那种配备。飞机上不可能再给你弄一对那个油。你像现在那是那个美国空军一号估计有。你现在从中国的这个大游轮去日本的很多的吧？对，一个行程一个星期。对，所以你如果游轮上的东西还不好吃，就没人做了。对，游轮上面的活动安排的挺丰富的。是的，是的，是的，对吧？但是不能下海。你像最近日本，遇到台风，对，我的朋友就在游轮上啊，他本来要去神户的，不能去，他就只能在改变，他就在。就在海上不能下陆地的时候，反而游轮是要格外讲究吃的。但是你说比如说长途旅行，我觉得游轮的那个出行方式还是更舒适，因为它上面因为空间够大嘛，所以还有很多的这个娱乐活动给大家。但是火车如果是一个长途的话，你要说吃饭这件事情就首先这三件事是不一样啊。第一件事情就是坐火车和坐飞机基本上是一样的，是从 A 地到 B 地，是个交通行为。对，游轮是旅游行为，是享受行为。游轮你是故意多花了钱，对，然后买了这种服务，然后在游轮上要就要享受这些。对，它特别标明我们在这上面有什么吃的呀、玩的呀这些东西，娱乐的呀，让你去享受。但是你说火车和飞机，这是一样的，这是属于我要从 A 地到 B 地，我这是一个迁徙的行为。而且这个就是它的核心的目标，是你安全的把我按时送到哪儿。对对对对，这更重要。对，这个是最重要的。但在日本的话，这个火车，是吧？有夜行的火，我们叫火车。每一站买的盒饭，它每一年有评奖。就是这个 Ekiben 就是车站的饭盒。每年都评。这个好。每年都评，对，而且向全国人民公开。对。要啊，在哪一个季节？到什么城市大家都记住了，在哪一个车站能买到当地最好的新鲜的那个季节菜的饭盒。你们说起火车的这种便当，让我一下子想起了小的时候看的那部电影。哪个？你肯定没看过。那个高仓健演的叫远山的呼唤。啊，远山的呼唤。远山的呼唤呢，最后呢，高仓健不是被警察押走了要去服刑嘛。然后当时给他带着这个手铐，然后在这个等火车的时候，那两个警察买了那个日本的那个便当。我当时很小，应该初中吧，看电影的时候看着，
哇，这个日本人这个上火车之前还能吃这么好的东西、啊、印象极为深刻、啊、就这么一个细节、啊、您那会儿坐火车，就是咱们绿皮火车那个年代，在火车上都吃什么呀？吃啥的都有，我严格的说起来真是这个第一从家里带这是一大部分人啊，因为出门在外就是从家里要带出一些东西，弄个饭盒啊，弄个什么，这是第一种人。第二种人呢，速食，就方便面、火腿肠，是吧？中国的方便面、火腿肠很大程度上是靠这个火车给带起来的。你看火车站，方便面大全，是吧？理论上什么样的方便面你都是能够找到的。火腿肠也是这样，因为火腿肠它简单，一掰就能吃了，携带也方便，扔在书包里它也不占地方。这就是这个，这是属于两种类型的。第三种类型的是到那个餐车上去吃，对，那是属于那比较高级的了，比较高级的。对，因为你兜里有点钱，然后呢，还有舍不得的，对，还有第四种人，他会沿途买一些那个特色食品，对，比如说路过德州的时候，扒鸡，买一只扒鸡。其实德州扒鸡就跟这铁路也有特别那个，你看在火车上吃鸡的特别多，我估计也是容易，比较容易。我就吃过，比较容易是吧？因为弄开以后，包装弄开，下手吃完，一擦手 ，OK 了。那是你要是弄一大堆东西，但是彻底熟的，对，但是它吃着比较有味儿，然后再来点酒，你这一个旅行还充满了这个乐趣了啊！这是一种，还有曾经有一个故事嘛，说一个上海人从上海这个上了火车，摆出了一只螃蟹，哎呦啊，然后呢？吃到了北京，这肯定是个段子。不，我们说的是他吃的精细是吧？他吃螃蟹的水平之高就在于，他把那只螃蟹又还原了。但是，一只螃蟹从上海吃到北京。小马老师，我们回忆的这种绿皮火车吃东西，您是不是没什么那个？我有印象，有印象。明年就60了嘛。啊，我从长真年轻啊，我以为30呢。谢谢表扬，我就想你表扬是个故意讲的，对。我从长沙坐那时候中国的一号火车，因毛泽东年代嘛，是吧？一号就是从湖南长沙到北京，叫一号、一号、二号。北京开出来一号，我们开过去是二号，那是绿皮火车。那时候有餐车，是吧？有餐车，但基本上那时候也不自己带，就买点干面包啊、饼干啊，还带点水啊，什么东西。您说着的时候，红星那边那个油锅的香味出来了，飘出来了，对，就还挺期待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时尚五谷的炸鸡腿。炸鸡腿，五谷炸鸡腿。哎，台湾火车上面的那个盒饭是热的还是冷的？热的，热的。其实我刚听下来的排序应该这样，最难吃的一定是飞机餐，然后还可以接受的是火车，最后是游轮嘛。对，其实但火车它是每一站停的时候，它会有补给的，所以不是像飞机是 A 点到 B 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餐我们做的时候是其实是热的，虽然是盒饭，而且其实但它是热的。火车还有个好处，对，火车站它来往的那个车铺，它其实是可以做到比较新鲜供应的，对，它量大嘛，它不像飞机，你一旦上了飞机以后，你就没办法，你就只能那个。而且你如果是沿火车线这个走的话啊。经常可以吃当地的特产，对，因为在当地有一些小的那种糕点呀，就中国人的那些各地都有那种特点特产，如果你没吃过拿过来尝个新鲜吃吃也还是好。对，这集《风物人间》里面，他不说到那个皖南的火腿会有那个过年的时候吃饭的感觉，我就记得就是火车，你分回来和走嘛，对吧？就是从学校回家的时候，那一路是吃得很惨的，那基本上就是靠苹果、靠方便面活着。但是从家过完年回来的那一路啊，那是很幸福的。是的，是的，是的。那因为妈那两大兜啊，我那会儿就是我妈给我备那个整瓶的油鸡枞啊，是我那个多下饭又很香，好吃好吃，对吧？就是火车的那个盒饭，你再难吃，它是一个万用集具。对，我坐绿皮火车最糟的一次回忆，我第一次坐火车。就是从成都到北京嘛，38个小时，我以前都没坐过火车的。然后呢，在上车之前，有人说，哎，上车以后总得吃东西，给我一个方便面。我拿到那个方便面就上车了。当时那个火车上的开水啊还不够开啊，就泡了泡，泡的那个泡不开，温水泡面。对，温水泡面，难吃的要死。从那以后10年没吃过方便面，我没有再吃过方便面啊！我只要一看到别人吃方便面，我就想起那次经历，心理阴影这么大。我觉得我不要忆苦思甜，我们要
还是要说看，不要老看后面的事情。对，您说那个要向前看，但是往回推啊，就是外国的那个火车餐感觉很好呀。对啊，我去年的时候不是有一个就是重新拍的那个阿加莎·克里斯蒂的《东方快车谋杀案》嘛，对吧？他说他高度还原了当时的那个叫狮子座列车还是什么列车。我感觉拍出来那个餐车很高级啊，他那个火车是富人坐的，对，你说对了，他是欧洲贵族，哎，那不能完全代表了普通老百姓。比如说我在日本30年，我看到日本的这个火车文化也好，我们讲的新干线文化吧，现在中国也有新干线文化呀，动车，我们往前面看的话，应该是不是从家里带东西也拎着也重，等一下搞得身上有油有漏什么的，但是每一个车站。应该是有它可以提供的各种各样的食品。说句实话，如果咱们说飞机它这个饭不好吃是有很多原因的话，高铁的饭不好吃就没有原因可说了。对，但我以我坐高铁这些年的经历来说，高铁上的就是随这个票给你的饭真挺难吃的。但是它现在的进步在于可以吃到冰淇淋跟新鲜水果，这一点我觉得还挺好的。推那个小车过来，各种洗干净了。对对对，那是卖给你的啊。啊，对啊，对吧？那是卖给你的，那它一定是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我说的是，就是你比如说你在商务舱或者在头等舱，那个送你的那个，就是非常难吃，真的是非常难吃，和飞机上的真的是，我估计是一家公司做的。我觉得这个主要还是一个成本问题。就是你要，因为你做到这些是需要代价、需要成本的。就是你的这个是不是你的这个票价能够覆盖这个？航空公司是否愿意去做？因为就像说我们说飞机餐有技术上的困难，你很难做得好吃。就像说高铁你是可以做到的，但是呢，这一切就变成钱嘛。就是你付多少钱，你能够他给你提供这个服务。但我仍然不认为钱是完全的原因。我认为就是用户体验有没有把用户真正放在心里，这是最最重要的。我们就以飞机餐为例，如果你精心的为用户去挑选的话，其实是能挑，不一定非得是面条米饭这老三样，对不对？我们可能有很多的这种选择，你真的是不是为你的乘客，为你的顾客去想到了？我认为在这点上确实做的是不够。如果在火车上飞机上都要做到这个是很困难的。倒不是说航空公司和铁路公司节约钱的问题，关键是中国，我觉得接回前面的话讲，中国没有车站文化，那个车站建得多大啊，南京新车站南站多大，但是买不到东西，你只能在那里吃，有餐馆。但日本的任何一个车站，新干线的大的小的，他那个楼车站就是一个商业楼，你整个那个楼地下都可以买到东西，你自己带上去。你到了火车上，到了新干线上，他不可能提供你每个人都满足的那个食品。我现在基本上都是在这个车站，买一些东西，然后带到车上自己吃，因为我觉得在下边买的东西再不好吃，也比那个车上的要好吃。我拒绝吃他们给我提供的东西。我们今天说的这个旅途当中食物的温度，其实它除了一个食物本身的温度，还有一个人情的温度在里头。就比如说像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飞在天上的，对吧？然后火车在路上的，还有一个公路运输，就尤其像是卡车司机这样子的，他可能在国内跟国外吃的东西差距也是巨大的。这么漂亮的便当，是不是就可以不用说了？飞机餐和那个火车餐都有这样，对吧？是啊，那我天天去坐飞机坐火车。它那个盒子外面还要专程再加一层的，是不是？对，它这是一个木片，也是池上便当的特色。对，另外一个简称也叫木片便当。这个就是我们台湾人民在火车上吃的东西吗？是的，而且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就是黄萝卜。日语应该是叫台梗。好，过一段我会去台湾访问，到时候一定要求吃一次这个。塔罐，塔罐，塔罐，萝卜做的塔罐，所以就很清爽，就是一定要加这个，就觉得这个便当是有很有火车的味道。对，塔罐，萝卜腌过的。你之前在台湾坐火车旅行是从哪里到哪里啊？我呀，因为经常如果回老家的话，从台北会到屏东，我们大概要坐8-9个小时。然后中间会再换站一次，所以会在上面会吃两餐，对，然后什么都不带，就是为了吃这个铁路便当。你这个鸡做的好吃啊。好的好。又香又脆。又多汁。这个水平你
我觉得是会比那个火车便当好吃的水平吗？还是你就是高仿的，就是这个味道？你说现在这个吗？基本上已经算是可以还原了。哇，这么好吃吗？对，当然有一点可以知道，就是不可能这个鸡刚出来，马上放出去就卖给你掉了，可能会稍微可能稍时间长一点，可能没有那么脆。对对对，但基本上味道。现在这个是因为刚出锅，太好吃了，热的太好吃了。看来火车上是有必要那个带厨师的，他们有重复加热的问题吗？因为我们便当就是最怕就是重复加热。我感觉在日本吃到那个意便当盒子还要比这个更大，然后它里面的那个分隔更小，就是每一样东西小小的，但是可以保证你在一个有限的位，然后把各种不同的那个，对对对，都吃起来。而且它那个意便当就是在火车站里面的那个店啊，特别漂亮，就是每一个样品都拍的你就很想把它买下来。然后有的时候就看那个年纪比较大的老人家就在那边很仔细的在挑选。在我们的火车站，拍出来的照片也都特别好看。没有，便当打开了就对不美。对，人家是照片跟食物是吻合的。我们那个看完了以后啊，这个好啊，一点才不是那么回事，怎么是这样的呢？差距太大。他们说那个日本老板在招聘的时候要看，就是选那个吃饭快的，吃饭快的人，这不是比较容易，不是大人，不是小学一年级开始。小学一年级，我们家儿子一年级开始，15分钟之内要把他们中餐吃完，谁吃的最快的三个人可以猜拳。那天多了一个鸡蛋，还多了一盒牛奶，三个人可以猜拳谁拿到。一定从小学一年级开始训练你吃饭要快，所以不会有存在那个慢吞慢咽的，还讲几句话。我们叫细嚼慢咽。对啊，我不可以。这个对的，这非常不合适。这个知道，那我这个蛮有优势的呀。不是，台湾应该是节奏很慢的吧？你是指哪一方面？吃饭吗？吃饭啊，效率啊，就整体来说。不会，其实还是蛮快的。我去，我觉得很悠闲。那是可能整个生活节奏吧。你去的地方，因为你是旅游跟度假，所以你相对他们会慢。但我习惯我吃饭很快。对，吃饭就是吃饭，你就要集中精力。对，十分钟就把可以把它吃完。慢慢讲，慢慢啰嗦，这。所以现代社会就生活节奏越来越快以后，这就是一个必然。比如说你像美国很多那快餐都是 drive through 嘛，一个车开过去都不停车，买完东西吃上别的东西。盛夏，平山天晴云淡，万亩高山草原连绵起伏，南方罕见的草原风光让人心旷神怡。鸡奶的吗？开高手鸡奶啊，纯手工鸡奶。高山青草奶，天上挤下来。平山牧场的广告语和它出产的优质鲜奶一样走俏。这个奶看，直接自己露出来了。早晨6点，牧场准时挤奶，同样准时的还有老猪。挤牛奶的话就是一早一晚，早上的话就是6到7点，下午的话就是5到6点。在山下开了一家餐馆，招牌美食和鲜奶有关。每天准时到牧场采购是店里的头等大事。有时候是20-30斤，有时候是40-50斤。七斤奶，一斤奶。夫妻俩正在制作一道粤菜名点炸牛奶，以鲜奶为主料，是岭南风味压桌甜菜。有啊，放了一点，它就到时候煮的时候放了粉之后就不会粘锅。牛奶煮热后，玉米淀粉的加入是牛奶从流质凝成固态的关键。因为你这个比例不行的话，吃起来肯定没有那么滑，是吧？要不你稀了，太稀了就不行，太干了又不行。小火慢煨，不断搅拌，让牛奶慢慢汇成糊状。美食的呈现总是需要耗费更多的体力和耐心。对此表示认同的还有这位自诩为丑男的男子，
一波一厨闯江湖，老谭从葛奥老家来到县城创业，行的就是手上的活计。他每天在街头表演，是要向食客展示于都非遗美食擂茶技艺。今天他计划在擂茶中加入鲜奶，以取悦女性食客的味蕾。这三个配料我们当地就传了一千多年，就这三个配料。不过在搞定食客之前，他得把这三味食材搞定。三味食材经过细密的研磨，色香味完全融合在一起，茶香中带着芝麻，花生浓郁的果仁清香，新加入的鲜奶不仅增添了味觉层次，也让擂茶更加营养。食客驻足品尝，老谭摆上了特色农家小食鲜草冻。一碗擂茶，一口鲜草冻，是于都人夏季特有的消暑方式。老板，再来一碗，够了。再来一碗。男性食客赞不绝口，女性食客却良久驻足，这让老谭心底犯嘀咕：是自己不够帅，有碍观瞻，还是茶里放了盐，少了糖，不是口感？传统茶饮要成为街头的热门饮品，自己还任重道远。60公里外，老钟家的奶糊也熬成了，放入模具中冷却成型后，切割成小方块，质地嫩滑的奶块散发着浓郁的奶香，需要小心拾取。把它的效果调到最好，又能保持它里面的奶味，是吧？又搞到又吃起来那个口感又要好，所以呢，就当时也尝试了好多次，要哪些食材包起来那个效果才好啊？老钟曾尝试用面粉皮、春卷皮、薯粉皮来包奶块，都太厚太硬，口感不佳。多方打听，他终于寻得这种米皮。米皮纤薄如蝉翼，小有韧劲，入水即化，油炸即脆。它本身没有味道，不会干扰炸牛奶的奶味，取其形而用其无为，是包裹奶块最好的外衣。妻子操作娴熟，奶包成型后放入鸡蛋液浸透，在面包糠中打个滚，诱人的鲜奶包才能入锅煎炸。要去炸啊，锅里面炸要看得来啊。牛奶是拿来喝的，但是我把它演变成了拿来炸牛奶，这也是一道特色，是吧？所以呢，你只要把有心思去放到一样东西上去，所以你就相当于一个菜，你可以把它变化成多种多样的吃法。滚油入锅，把奶包炸至两面焦黄，奶包鼓胀上浮，便可起锅。来，糖炸牛奶，糖炸牛奶，这个是平山手串。我们兄弟在澳大利亚带过来的技术啊。炸牛奶充分保持了新鲜牛奶的味道和营养成分，外焦里嫩，形态可人。吃甜食确实会让人心情变好，炸牛奶便是这种既让人愉悦又让人能量充足的甜品。嗯，不要碰了我。可以。凭着这道美食，老谭的夫妻店在平山一带名气很大。
开店的是2009年开始，那个时候我就开始的就是榨牛奶，出产牛奶的话取材也方便。小孩子大了总得回来吧，是吧？在外面漂泊的那个心情是，可能你们是理解不了，毕竟爸妈也开始老了，是吧？自己儿子又大了，开始要读书了，那你总要回老家来，是吧？在外面拼搏，一年像我们做这个餐饮的，每年过节过年的话，都基本上不在家的。在广东做餐饮，早已厌倦了漂泊的日子，终于靠着一两道拿手好菜，在老家扎下根来。生活可能比不上那外面城市里面的，但是像我们这样子的过这个平凡的生活的话，像我们这里山清水秀，这个环境是相当好的。我回来了，我就不愿意出去了，说实话。年轻逐梦，是相信能攀上高峰；离别故土，是想阅尽山外风光。多少人以梦为马，丈量出一个长长的半径，终其一生再画一个大大的圆。人们为梦想期盼，焦虑奋斗，彷徨，却常常把圆心遗忘。这个圆心可以是初心，是健康，是亲人，还有家乡。